另外夺回了校花的召唤兽，以及还是最低级的骷髅兵。白氏家主见白梦妍放着 B 级职业不选，偏偏要玩什么随机，结果搞出来了1级的召唤师，一气之下将他逐出了家门，而且还要让他在3个月内赔偿白家在他身上花费的资源。看着空无一人的休息室，白梦妍脸色苍白，嘴角已被咬破渗出血来。他呆立许久，却没发现召唤空间中的我已经苏醒，并且还在拼命做着俯卧撑。因为就在刚刚，我开启了无限进化系统，获得了1星天赋俯卧撑，每完成1次俯卧撑，力量属性都会提升1点。下一次天赋抽取将在1周后刷新。接着我看了一眼自己的面板，力量、敏捷、智力、体质、精神5项属性全部是10点。虽然我觉得俯卧撑这个修炼方式多少有点扯淡，但我也不是墨迹的人，当即趴下，双手撑地，做出了标准的俯卧撑动作。随着我一上一下火力拉满，一声声系统的提示音也在我耳边响起：力量加1，力量加1，力量加1。起初我还有些不信，因为这也太轻松了点。但打开自己的属性面板，看着力量属性确确实实在加1之后，我也完全打消了疑虑，忍不住轻哼起来。逐渐进入忘我之境，待转职仪式结束，人群彻底散去，白梦妍才从休息室中走出。如今契约已破，也算是与这个冷酷无情的白家彻底恩断义绝了。白梦妍心中凄凉，但更多的是解脱。这豪门之中的人际关系远比外人想象的复杂。白梦妍作为家族旁系，自父母在高级秘境中陨落之后，地位更是一落千丈，有时甚至不如主家的佣人。好在他天赋异禀，在8岁时在家族的选拔中脱颖而出，签下了对赌契约。契约中写明，在他18岁转职仪式前，家族负责他所有修炼产生的费用，而他将在转职后无偿为家族效力30年，并且家族将会根据他转职的品级，相应的减少费用偿还尺度。若白梦妍转职为 S 级职业，则不用偿还任何费用。白梦妍目前转职为1级职业，根据契约9800万的费用，算上10年利息，赔偿金会翻上近1倍，达到2亿的恐怖金额。白梦妍所住的旁系偏院早已没了人影，如今他已是职业者，有着职业者独有的背包，虽然空间有限，但一切物品都可以收纳在内。将一些私人物品打包收拾好，从床头取下一柄黑色大剑，白梦妍在这家中便再没了牵挂。就在他行至白家偏院大门前，3个男生却突然出现，拦住了他的去路。为首一人迈着嚣张的步伐走出，抄着双手道：“听说你今天转职成了1级废物职业，毁了对赌契约不说，还胆敢当面顶撞我爷爷！”气得他老人家火冒三丈。白梦妍听后冷眼瞟向来人道：“白家你一个旁系子弟，也不问问白琛愿意收你这个孙子吗？”谁知白梦妍这么不给面子，白甲也是大怒道：“你区一个1级废物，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了吗？小爷我已经转职了 B 级主战职业，我2个弟弟白乙和白丁也都转职了 C 级主战职业，现在你是落魄凤凰不如鸡，跟我们哥几个比那是差远了。”这种小喽啰白梦妍根本懒得理会，眼看白梦妍根本没将自己当回事，白甲神色发狠，当即动手一把抓向了白梦妍的肩膀。白梦妍感受到身后劲风来袭，当即向前斜跨出一步，她的身形顿时如翩翩蝴蝶，拖出了白甲抓来的手掌，接着冲他冷笑道：“就凭你白甲屡次被一个1级废物职业！”小乔顿时勃然大怒，招呼2兄弟一起围攻白梦妍。在3个职业者的夹击下，白梦妍纵使基本功扎实无比，也不免左支右绌，渐渐落入下风。白甲找准时机，一拳朝着白梦妍轰出，拳头之上竟带起一道红色波动。白梦妍一眼认出了白甲的技能，他只得将双手交叉在身前，强行挡下了这一击。这一拳将白梦妍打退数步，同时双臂传来钻心疼痛，仅仅是转个职而已，白梦妍多年来的努力就被轻松抹平，甚至是超越。一丝悲凉不由在他心中升起，一击得手，白甲不由得一脸惊奇，不可置信地看着自己的双拳。曾经那不可一世的天才，白家的天之娇女，如今已然不是自己的对手。在望向白梦妍时，白甲一愣，那绝世容颜、玲珑浮凸身材，突然就让白甲心中冒出一股邪火，浑身血液直向下半身狂涌。以前不敢亵渎的女神，此刻在他眼中也不过是个漂亮的女人罢了。白甲忽然觉得口舌干燥无比，他忍不住舔了舔嘴唇，目光再次投向白梦妍时，已充满了邪淫之色。白梦妍，你不是我们的对手，我劝你不要自讨苦吃了。若你肯陪我们哥几个玩玩，我便放你一马，如何？白甲此话一出，令2兄弟都是一惊，但当他们目光扫过白梦妍那绝色俏脸时，内心的胆怯瞬间烟消云散，只剩下了无尽的邪念。白梦妍一脸寒霜，美眸之中杀意毫不掩饰地闪耀着，把他拿下。白甲一声大喝，3兄弟再度围上，有着春意加持，几人攻势更见狠辣，招式也更加不知廉耻，即便碰不到白梦妍的身子，也竟往他紧腰处的衣物上招呼，大有先将他扒个干净的架势。白梦妍原本就有不敌，此刻3人下流招数更是让他捉襟见肘，劣势逐步扩大，破败看起来已经是时间问题。白甲窥伺多时，终于瞧的机会，一把扣向白梦妍的手腕，试图将其制服。白梦妍虽然看清了白甲的动作，但久斗之下体力欠佳，竟未完全闪过被他一把抓住了手中大剑的剑柄，一股巨力传来，大剑瞬间脱手，被白甲抓了过去。白梦妍顿时大惊失色，这是白梦妍父母在她5岁时送给她的生日礼物，是一件正儿八经的史诗级武器，这也是为什么白梦妍不肯转法器职业的原因。只不过白梦妍现在还达不到使用要求，所以这件目前就是个摆设，发挥不了特效不说，还沉重无比。白梦妍用它来对敌，只是看中了大剑的锋利，谁知一个不小心，竟被这3个潇潇给抢了过去。白甲也是职业者，拿到大剑，立刻获知了大剑的信息，不由双眼大亮，好家伙，这居然是件史诗级武器！白梦妍，你藏得真深啊！白甲抚摸剑身，脸上尽显狂热。白梦妍胸口剧烈起伏，他已经打定主意，今天就是死也要宰了这几个恶贼。见白梦妍不要命的攻来，
白甲面色一沉，不识相，那可就别怪我了。下一秒，怒击 CD 转好，白甲一拳打出，拳头上再次亮起一抹红光。在这最后关头，仿佛出于本能反应，白梦魇使出了自己的本命召唤。本来正在做俯卧撑的我，发现四周环境突然变了，我微微愣神，只感觉劲风扑面，下意识就抬手挡在了身前。我单手稳稳抓住了白甲打来的拳头，纤细的白骨手臂竟是纹丝未动。这一瞬间，三个人都愣住了。白甲震惊于我这突然出现的骷髅兵居然能单防自己的拳头，白梦魇惊讶于自己生死关头居然本能的选择了召唤，而我则是脑中涌入了一段信息，那是有关白梦魇的信息。从休息室被嘲讽到这里，被白甲围追堵截，肆意欺凌，我瞬间感同身受，心中燃起一道怒火。我骷髅脑袋上嘴巴开合，却没有发出任何声音。我先是一愣，最后只得竖起3根白骨手指。白甲眯起眼睛，审视着眼前这突然出现的我，疑惑道：“什么意思？”一旁的白蚁听后赶忙说道：“哥，他是说你打了白梦魇3拳，他现在要打回来，区区一个骷髅杂兵，老子一拳给你轰成渣！”说罢，白甲怒吼一声，手臂用力一挣，竟然没能挣脱我的钳制。随着我用力一握，白甲当即发出一声惨叫，拳头瞬间变形，咔咔响起密集的骨头断裂声，让人头皮发麻。接着，白甲只觉一股无法反抗的距离从手臂上传，让他身体瞬间失去平衡，被拉拽向前扑向了我。随着我一拳轰出，准确的击中白甲的腹部，白甲被打得直翻白眼，干呕一声，肠子都扭成了一团，身体弓成了虾米。刚得手的宝剑也从手中滑落在地，发出哐当一声响。接着我放开白甲变形的手，再度轰出一记上勾拳，一声脆响，白甲下颚骨碎裂的声音清晰传来。眼看被打昏的白甲浑身瘫软，即将倒地，我双目突睁，一个后撤步将拳势拉满，最后一拳轰出，不带一丝感情，拳锋甚至撕裂了空气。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身后一声惊叫响起，白梦魇下意识的操控让我力道一手，拳速瞬间大大降低。饶是如此，我这一拳直击白甲的胸口，也将他的胸骨轰碎，白甲整个人死狗般的倒飞了出去。若不是白梦魇下意识的阻拦，恐怕白甲已经是一具尸体了。见自家大哥被打成这样，白蚁白丁连忙冲上来想要动手，而我根本不惯着，一拳一个，直接让他两眼关机飞平。行了，别真把他们打死了。白梦魇虽然很想宰了这3个淫贼，但理智告诉他，不可能真在这里下死手，这里还是白家大院，若是杀了这3人，他绝对跑不了。何况杀人是重罪，职业者也免不了刑罚。然而眼前女子心中的凄苦与委屈却是清晰传达给我。我点了点头，又伸出一根白骨手指，指了指躺在地上的3人，嘴巴开合似在说什么：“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我走上前去，猛地一脚狠狠踏在白甲的膝盖上，伴随咔嚓一声脆响，白甲的膝盖位置化为肉泥，双腿呈一个诡异的弧度弯折起来。我以同样的手法将3人的4肢全部废掉，可以说这3人这辈子的职业者之路也就到此为止了。走，别在这停留了。等匆匆出了白家大门，白梦魇才将注意力重新转回我身上，上上下下打量了我好几圈。白梦魇才愣愣道：“你真的是我本命召唤物吗？”白梦魇还是有些不敢相信，他都打不过的白甲3兄弟，我这只最低级的骷髅竟然一拳一个，简简单单就被收拾了。此时我已经接受了自己是召唤物的事实，但一开口才发现自己只是个骷髅，目前还没办法说话，于是我只好点了点头。白梦魇就长相来说，可比女明星要漂亮多了，她整个人就像是从画中走出来的一样，绝美的容颜，鲜浓合度的身材，甚至挑不出一丝瑕疵。见我能听懂她说话，白梦魇变得更加惊讶了。打量了好几遍，我才猛然发现，我空洞的眼窝跟随她移动，似乎也在打量着她。我们俩视线交汇，仿佛能知道彼此所想一般，这种感觉就很奇妙，像是心灵感应一样。此时，白梦魇心中的惊讶逐渐变成了惊喜。一般来说，召唤物会回答问题，就说明他开了灵智，有自己的独立意识，而拥有独立意志的召唤物通常都十分高级。更让白梦魇惊奇的是，他想查看我的面板，却被天道系统告知访问受到了限制，召唤师不能查看自己召唤物的属性。这情况简直闻所未闻，白梦魇也没空多想，他如今之计只想快点练级做任务，然后还清白家欠款，从此两边再无瓜葛。为了还清欠款，白梦魇连夜乘车前往荒野区。世界发生异变已经300余年，蓝星地图早已大变样。白梦魇现在要去的是58座荒野中转站的其中一座，在那可以做任务刷怪，提升职业者等级并获得赏金。在车站上车前，白梦魇试图将我收入召唤空间，却发现自己连这权限都没有。白梦魇惊呆了，召唤师不能召回自己的召唤兽，他还是第一次听说这种情况，于是他只能试探地向我询问道：“你要不要进我的召唤空间？”我却是转动着骷髅头空洞的眼窝，好奇地打量着周围，听到白梦魇的声音也只是摆了摆手，拒绝的意思很明显。白梦魇无奈只得带着我上车，刷卡时却被司机拦住，一人一票。白梦魇先是一愣，随后一脸不解地询问道：“召唤物也算啊？”司机听后则面无表情地说道：“只要占座的都算。”没办法的白梦魇没了办法，只能再刷一次卡。看到卡上的余额，白梦魇又是心中一紧，得抓紧时间赚钱了，否则连明天吃饭都成问题了。虽然白梦魇是大家族出身，但却是不受待见的旁系子弟，平日里月钱少得可怜，除开吃穿用度之外，几乎攒不下什么钱。10多年来，白梦魇即便省吃俭用，卡里的钱也没有超过4位数。白梦魇坐在座位上，专心思索着接下来的计划。我则像是第一次进城一样，趴在窗边欣赏着末世城市的风景。跟我想象的不同，临海市的高层建筑不少，繁华程度比之末日之前的大都市有过之而无不及。特别是那一堵环绕主城区的百米钢桥，仿佛山岳一般
环形矗立，是临海基地市最坚固的城防。我乘车路过时，以近乎仰望的姿态瞻仰，这堪称人类工业奇迹的造物。出城和入城的车辆都需排队从钢墙下方的隧道穿过，周围荷枪实弹的士兵站成2排，警戒巡逻，维持着秩序。出城之后的路途便稍显无聊，窗外只是一些更加原始的自然景观罢了。大巴车开得很慢，摇摇晃晃的片刻就让我连打哈欠。随着白梦妍身边白光一闪，我已经自行回到了召唤空间中。瘦弱的骷髅架子伸了个懒腰，活动了一下筋骨，接着就趴在地上做起了俯卧撑。提示声不断在耳边传来，我像是打了鸡血一样，很快再次进入无我的状态。随着大巴车缓缓停靠，白梦妍刚一下车，耳畔就被各种叫喊声充斥。1级新人队3大强力输出已就位，来坦克来奶马上出发。5级熟练队主刷荒原深处，队内战法木经典组合速来暴力输出，不要召唤师，不要召唤师。此时天色渐晚，已是黄昏时分，但这座荒野中转站的人气丝毫不减，到处是寻求组队的职业者。白梦妍只看了一眼，便径直走进中转站内，循着路牌找到任务大厅。在咨询台前，白梦妍从口袋里掏出一个手机样式的仪器，开始查询起这里发布的任务。新人职业者想要赚钱，基本只有2条路：完成任务，获得任务赏金；售卖击杀怪物获得的物品，包括但不限于装备、技能书、特殊道具等。这2条不冲突，是可以同时进行的。低级任务给的赏金都好少啊！白梦妍叹息一声，但她也明白，饭要一口一口吃，路要一步一步走。她目前只是1级新人，想要做高级任务，实力也不允许。接好任务后，白梦妍去到集合大厅，这里门庭若市，比之门口还要喧嚣。一个大屏幕上滚动播报着各种组队信息，与先前出现的叫喊不同，屏幕上的信息是要收费的。一条信息根据在屏幕上停留时间和位置不同，最低500起，最高5001条。白梦妍不打算自己领队，而是准备加入别人的队伍。她一边通过手机一样的个人终端发送组队请求，一边直接询问在场的队伍有没有要组人的。很快，白梦妍找到一个演员还不错的队伍，负责招人的妹妹看到白梦妍的瞬间，忍不住赞叹一声：“好美！我们队还缺一个输出，你要来吗？”白梦妍听后点了点头：“我是召唤师，可以吗？”听到这个职业，妹妹先是愣了一下，接着试探性问道：“什么品级的？”当得知是1级的后，妹妹说话明显变得磕巴了。白梦妍不想让人为难，直接选择了告辞。然而现实往往比想象中还要残酷，所有队伍在看到白梦妍本人时都相当热情，但在听说她是1级召唤师后，热情便瞬间冷却，尴尬回绝只是常态。不少人在她走后还要在背后嘀咕2句。白梦妍粉拳握紧数次，最终还是无奈松开。个人终端上的组队请求，也在看到1级召唤师的信息后，全部石沉大海，没有一条回应。白梦妍心底淌过一丝委屈，但更多的还是不甘与愤怒。你好，你是要做1级赏金任务吗？我们这边有队伍，要不要一起？就在这时，一个男生走了过来，礼貌地向白梦妍询问，动作语言都表现得十分绅士。在白梦妍进入任务大厅的第一时间，男生就注意到了她那清冷无双的容貌，简直让他惊为天人。在发现白梦妍多次遇冷后，男生马上就靠了过来。白梦妍本身也是希望组队，对于新手职业者来说，在荒野区组队除了更加安全高效以外，还能获得额外的经验值加成。我是1级召唤师，白梦妍先一步说出，免得浪费时间。没想到男生却微微一笑，没有表现得很意外。没事，我们队伍实力很强，带上你一个也没有问题。男生这话中隐隐的轻视与怜悯让白梦妍柳眉微蹙，但考虑到这是在场这么多队唯一愿意接纳他的一支，他还是耐住性子问道：“你们已经使用组队契约了吗？在野外组队也是要钱的，组队契约1万块钱一张。”现在的白梦妍囊中羞涩，于是先问了一句。男生看出了白梦妍的窘迫，眼中闪过一道亮光，感觉到有戏，立刻道：“我们有组队契约，不需要众筹，我们的人就在那边，你要不先跟我过去，看合适的话就进队吧。”白梦妍点了点头，随男生走到任务大厅角落，那里还有2个男生。看到白梦妍的瞬间，2个男生都是眼里放光。杨哥，我找到队友了。为首姓杨的男生暗暗给了他一个赞许的眼神，望向白梦妍，满脸堆笑道：“美女，你好，我叫杨明，是这个队伍的队长，我们就差1人了，你来了刚好，直接发入队申请吧，我这边通过一下。”相比其他2个男生含蓄的目光，杨明那炙热的目光就有些露骨，这让白梦妍十分不舒服，忍不住皱起了眉头。就在他犹豫到底要不要进这个队伍时，杨明忽然装模作样的掏出个人终端看了一眼，然后惊讶的说道：“又有几个人申请入队了呢？妹子，你如果不进队的话，我就组其他人了。”听到此话，白梦妍深吸口气道：“我来，组我吧。”眼见白梦妍上钩，杨明眼底不由闪过一丝得逞的笑意。白梦妍没有多少时间可以浪费，她必须尽快升级赚钱，就像失去工作的中年人明天就会饿死一样。白梦妍紧抿朱唇，刚点下同意入队，就听一个尖细的女声突然从身后响起，话语中带着嘲弄：“哟，这不是我们一中的天才白梦妍吗？我们认识吗？”白梦妍盯着眼前这位浓妆艳抹的女生，语气神色都有些冰冷：“你不认识我正常，毕竟你是一中大名鼎鼎的天才校花嘛。”女生讥笑道。队伍里另外3个男人不禁反省，他们眼中都似有金光闪过，一副怪不得的表情。见这几人都是如此急色的模样，女生眼中忍不住闪过一丝妒意，当即冷笑道：“别怪我没提醒你们，他可是在转职仪式上出了名的废物，1级召唤师。”对此杨明丝毫不以为意，这一会目光就没有从白梦妍脸上挪开过。廖雪娇，大家都是队友嘛，别这么刻薄，1级召唤师又怎么了？我们带的动廖雪娇刚要发飙，就感觉一只手搭在肩上将她按住。别说了，杨明脸上带着微笑，但眼神却是冰冷，蕴藏着一丝威胁的意味。廖雪娇顿时闭嘴，狠狠瞪了白梦妍一眼，将这股怒火埋进心里。接着杨明转过头，对着白梦妍又堆起笑容道：“希望你不要介意，我们队伍的人平时都蛮好相处的，之后进了荒野区，你可以站在我身后，怪物什么的交给我们处理就好了。”说罢，另外2个男生也都纷纷附和。这一幕更是让廖雪娇心生怨恨，看着白梦妍的眼神都不对劲。白梦妍余光冷冷瞟向他，
确认自己没有招惹过这个女生。他不知道为什么一个初次见面的人对他能有如此大的敌意。就在这时，杨明招呼众人起身道：“人组齐了，我们也出发吧。”白梦妍最终还是忍住了退队的想法，跟着这群人穿过中转站，直入荒野区。进入一片原始丛林后，杨明几人也都变得谨慎起来。他们纷纷露出职业者装束，身穿盔甲，手持刀枪盾杖等冷兵器，小心地在丛林中向前探索。张宇看看任务，杨明一手短枪，一手圆盾盯着前方，头也不回地向身后的男生道：“之前引白梦妍入队的男生拿出了手机模样的个人终端，点亮光屏道：这片区域有一个赏金任务，奖励是1000元。”话音刚落，一只斑斓的山猫就从前方的灌木丛中窜出，猛地扑了过来。个人终端立刻给出怪物基本信息：1级的密林山猫，技能是撕咬和利爪挥击。密林山猫这一次袭击显然已经酝酿已久，它动作迅捷，利爪带着惯性狠狠拍下。杨明走在队伍最前，首当其冲的便是他。杨明这一刻也展现出了不俗的实力，只听他沉声一喝，马步原地一插，举起圆盾就迎向了山猫的利爪，刺来一声尖锐的声响，山猫的利爪划过圆盾，在铁质盾面上抓出几道深刻的划痕。杨明身子微微一矮，稳稳将这一击招架住，反手就是一枪刺出，枪尖之上甚至亮起一道淡蓝色的光华，牙突刺。杨明一声大喝，在技能的加持下，这一枪猛地洞穿了山猫相对柔软的腹部，枪尖更是从他背部透出，将山猫给捅了个对穿。张宇和王强已经抽出刀剑，正要上来帮忙，却被杨明呵制。杨明脸上闪过一抹惊喜，他似乎感觉到自己这一枪恰好穿透了三猫的心脏，打出了弱点攻击。果不其然，这半人高的山猫扑腾两下，很快便不再动弹，竟是被杨明一击给秒了。怎么样，哥这实力还不错吧？杨明心中得意，忍不住转头跟白梦妍炫耀起来。他甚至忘了，白梦妍转职之前可是实打实的天才，这一枪在白梦妍眼里只能说勉强及格而已，打出弱点攻击只能说运气使然，并非是他一开始就觉察出了这个机会。不过一击秒了山猫，倒也算发挥出了他4级职业者的实力。另外2个小弟倒是很能提供情绪价值，围在杨明身边欢呼起来，不愧是杨哥，实力又精进了，一枪秒怪，我做梦都不敢这么秀啊！廖雪娇也趁势依偎在杨明身旁谄媚道：“明哥哥就是威武霸气，杀的怪都这么帅。”杨明志得意满满，双手下压表示机操物六，看着白梦妍一脸冷淡，杨明也是微微一愣，不着痕迹地将廖雪娇推开了一点。这一举动顿时让廖雪娇又黑了脸，狠狠瞪了白梦妍一眼。任务内容是什么？杨明将山猫尸体从枪尖抖落，回头向张宇问道。张宇赶紧答道：“就是剿灭密林山猫，一共5只。”杨明听后笑道：“行，那这就是1只了。”使用个人终端记录之后，山猫尸体很快便化作白光，成为了众人的经验。一颗尖牙也留在了原地，这是怪物掉落的素材。生活职业可以用这些怪物材料来制造物品，也可以贩卖。这只密林山猫是杨明一人干掉的，掉落归属权自然在他。杨明捡起山猫尖牙，走到白梦妍身前，将东西递给他。白梦妍一脸疑惑，杨明则笑呵呵地说道：“平常杀100个密林山猫，也不见掉落一件物品，恰好梦妍你进队，这怪物就掉东西了，说明你是我们队伍的福星啊！这东西也不值几个钱，就送给你吧，当是欢迎你加入我们队伍吧。”这话要是换个人来说，倒是显得相当客气，可偏偏从杨明口中说出来，就让人觉得格外油腻。那赤裸裸的目光盯得白梦妍很不自在。不用了，无功不受禄。白梦妍冷然拒绝，头也不回地向前走去。张宇忍不住凑上前来低声道：“杨哥，这妞挺傲啊。”杨明盯着白梦妍婀娜的背，冷笑道：“这样的妞征服起来才有劲，看我早晚给她熬化了。”张宇听后连忙谄媚道：“那是必须的。杨哥，你谁啊？杨氏集团大少爷，B 级大腿职业者，看上哪个女人是他的福气啊？”杨明嘴角一翘，显然张宇的话让他十分受用。张宇趁机压低了声音，偷偷道：“不过这妞确实太赞了，等杨哥上手之后，小弟能不能演？”杨明眼睛一眯，打量张宇和王强一眼，将两人看得一阵紧张，赶紧土狗般低头弯腰示好。杨明一下子笑了起来：“没问题，都是兄弟，包让你们也爽爽的。”三人猥琐的笑声压得很低，白梦妍早已走远，没有听见，唯有廖雪娇被冷落在一旁，看着白梦妍离去的方向，已经恨得咬牙切齿。在山林中行进至深夜时分，这一路很顺，轻松做掉5只密林山猫之后，还顺带完成了另2个赏金任务。这支队伍实力尚可，杨明确实做到了一开始说的，多带1人也无妨。白梦妍全程没有出手，经验条却已来到了1级的82%，升级已经近在眼前了。他们在半山腰处找了个高点，准备休整一晚。众人围在篝火边吃着干粮，杨明脸色阴晴不定。白天他又陆续给白梦妍献了几次殷勤，但白梦妍都不予理睬，这让他相当受挫，感觉到了面子有些挂不住。廖雪娇附在他身边，时不时瞟向白梦妍，嘴里说着什么。最后他起身走向了白梦妍：“怎么样，天才？这一天的经验宝宝体验卡还行吗？”廖雪娇说着在白梦妍身边坐下：“你想说什么？”白梦妍冷冷说了一句，甚至没有正眼看他。廖雪娇一看他这表情就来气，立刻换了副表情，冷笑道：“都是成年人了，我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吧。明天我们要去5级以上的刷怪区域，难度不比今天，在那里带个拖油瓶很碍事。如果你不想被踢出队伍，就展现你的价值。”闻言，白梦妍冷声道：“什么意思？”廖雪娇冷哼一声，厌恶地说道：“别装糊涂，你知道我什么意思？你一个1级废物召唤师，本来就不该招你进队伍。”廖雪娇看着白梦妍那宛若天神般的容颜，心中抑制不住地产生一股强烈的妒意，说的话也越来越怒。我就明说了，我们明哥对你有意思，他是杨氏集团的少爷，杨家唯一的继承人，以后杨氏集团亿万家产都将由他继承。若你是肯跟了我们明哥，保你今后吃香喝辣，升级无忧，否则过了今晚就滚出我们队伍。白梦妍不由冷笑起来：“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吗？需要出卖身体来获得这些东西？别说他杨家了，就是白家我也不稀罕。”
这种肮脏的队伍，多待1秒我都嫌恶心。白梦妍说罢就要退出队伍，够了，你在胡说些什么？我杨明的队伍什么时候轮到你指手画脚了？杨明不知何时走了过来，怒气冲冲地指着廖雪娇骂道：“我带梦妍升级，是欣赏她这个人，不是希望从她身上得到什么。”杨明这话说的道貌岸然，廖雪娇则是被骂得一脸懵逼。明哥，这不是我们说好的，管好你的嘴，别再胡说八道了。杨明狠狠瞪了廖雪娇一眼，将她后面的话给堵了回去。廖雪娇一愣，顿时明白了什么，她被卖了，却只能一肚子怨气，闭口不言。梦妍，你别听她的，我根本什么都没说过，这个队伍我赶谁走都不会赶你走的。说罢，杨明将目光转向廖雪娇，意思已经很明显了，此刻只要白梦妍一句话，那么廖雪娇就将被踢出队伍。廖雪娇瞬间脸色煞白，低头不语，她不敢怪罪金主，只敢将怒气归咎于白梦妍，在暗处看向她的眼神充满了怨毒。梦妍，你好好休息，明天我们去5级区域，我会保护好你的。杨明拂袖离去，廖雪娇浑身一颤，立刻跟了上去。白梦妍一时间也有些懵了，不知道是两人真没串通，还是杨明演技太好，不过都无所谓了。白梦妍去意已决，她是绝不会再待在这种队伍里的，这队伍里的几个人都太恶心了。来到暗处，廖雪娇还有些颤抖地问道：“明哥，你真要赶我走吗？”闻言，杨明像是患了副面孔一样，脸上带着殷勤的笑容，一把将廖雪娇搂入怀中道：“宝贝，我不过是演戏而已，怎么舍得真赶你走呢？”廖雪娇这才舒了口气，放下心来。明哥，我还以为我就知道你对人家最好了。说着，廖雪娇恨声道：“那个贱人太不知好歹了，明哥带她升级，她也不知道感恩。”两人紧贴在一起，廖雪娇又是轻哼一声，鼻息间已充满情欲。明哥，你要是真想得到那个小贱人，我倒是有个办法。我背包里还有一瓶催情水，等他睡着时，我给他灌下，保管神不知鬼不觉。杨明听得心痒难耐，却还是摇了摇头道：“不行，对付其他女人可以，但这个女人是白家的人，不能轻举妄动。白家乃是临海市第1大家族，任何人要动白家的人都需要掂量掂量的。白梦妍与白家决裂的消息还没有传开，所以杨明心中还有所顾忌，两人耳鬓厮磨，行为也是越来越不守规矩，喘息声不绝于耳。眼看两人就要提枪上马，山林间忽然刮起一阵阴风，杨明莫名打了个寒战，半身热血瞬间凉了下来。这鬼地方怎么这么冷？王强，王强！杨明喊了2声，却没人回应。他顿时有些怒了，这狗日的负责放哨，不会睡着了吧？杨明正要去找王强，一个人影突然跌跌撞撞的从黑暗中冲出，还未走近，便迎面扑来一股浓郁的血腥味。不好了，杨哥，王强死了，有 boss！张宇凄惨的叫声响彻山林，恍然间，一道硕大的黑影在林间惊现，那铜铃般的凶眼仿佛2盏灯笼，直勾勾的盯着杨明几人。一声虎啸，如雷霆震耳。山林之间疾风骤起，一股浓郁的腥骚味扑鼻而来。杨明刚刚取出长枪圆盾，就听前方传来一声惨叫，那猛虎一样的怪物已经扑到近前，刚刚还在逃命的张宇已经被怪物踩在脚下，一动不动，生死不知。杨明顿时被吓了一跳，后背汗毛根根竖立。虽然张宇的实力比他要弱一些，但在别的队伍里已经是主力级别了，就这样还被那怪物一击秒了，甚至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杨明心中瞬间升起强烈的危机感，他赶紧瞟了一眼个人终端上扫描的数据报告，怪物信息不足，资料库查无数据，已为您启用智能分析，目标疑似烈风虎族群异变体，平均等级10加，预估品级为精英力量型怪物，擅长近战，会使用基础风系魔法。杨明根本来不及看完，那头硕大的黑色老虎已经迅速扑了上来。杨明下意识地抬起圆盾抵挡，就听砰的一声，铁质圆盾整个被拍得扁下去，连带杨明的小臂也呈现一种诡异的弯折状态，看起来是骨头被拍碎了。明哥，我鉴定出 boss 信息了，9级的黑煞山君，技能咬碎、铁剪、甩尾。廖雪娇手持鉴定卷轴，惊喜地叫了起来。她刚将信息分享给杨明，就看到杨明的身体倒飞而回，将他也砸翻在地，巨大的力道尤为消去，两人滚作一团，摔得七荤八素。明哥，你受伤了吗？廖雪娇看着杨明弯折的手臂，顿时大吃一惊，被吓得不轻。杨明根本顾不上答话，眼看黑煞山君再次伏低身子，做出了扑击的姿势，他心中瞬间弥漫起一层恐惧。仅仅是交手1回合而已，杨明便已经知晓自己绝不是这豹的对手，他不过才4级，这黑煞山君可是9级头目，头目这个品级跟普通怪物之间还隔着一个精英呢。杨明鼓起全身力气站起身来，黑煞山君已经扑至身前，厚实的虎爪携带无愁巨力，狠狠向着杨明脑袋拍来。杨明被动举枪横扫，然而长枪与虎掌接触的刹那，枪头紧紧刺入皮肉寸许，枪身却被压得接近90度弯折。好在这枪是杨明家里斥巨资购买的完美级装备，品质过硬，这才没折断。长枪抵消了部分拍击的力量，才救下杨明一条狗命。可即便如此，虎掌落在杨明身上，也传来了清脆的骨骼碎裂声响。杨明只感觉左肩肌肉骨骼全部崩坏塌陷，几乎被拍成一团肉泥。杨明猛地发出一声惨叫，眼前漆黑，钻心的剧痛差点让他昏死过去。这一刻，杨明清晰地感受到了死亡近在咫尺。廖雪娇见势不妙，朝黑煞山君掷出手中长剑，拖着杨明往后退去。明哥，你没事吧？杨明额头冷汗直冒，恍惚间看到黑煞山君再次冲来，顿时浑身一紧，下身一阵湿热，尿骚味顿时弥漫开来。好妹妹，哥哥不行了，帮哥哥挡一阵吧。廖雪娇表情一僵，只感觉身旁传来一股力道，狠狠将自己推向了扑来的 boss。黑煞山君一掌扇来，光是肉体的巨力就掀起一阵狂风，廖雪娇被狠狠拍在地上，脊椎像甘蔗一般碎成渣，鲜红的汁水从七窍迸发而出，内脏碎块爆了一地。廖雪娇望着杨明惊恐逃跑的背影，到死都是一脸错愕和不可置信的表情。白梦妍退队离开后不久，就听见方才扎营的山腰上传来一阵响动，震慑山林的虎啸之声混杂着阵阵凄惨的嚎叫远远传来。
白梦妍回头望向来时的路，美眸之中惊疑不定，莫非是出现了 BOSS？ 白梦妍站在原地思索半晌，还是决定过去看看。白梦妍从背包中取出黑色大剑，提在手中，脚步轻盈，快速在山林间穿行，向着来时的方向迅速赶去。片刻之后，白梦妍回到队伍先前的营地，此时这里已是一片狼藉，地面有着战斗的痕迹。白梦妍确认 BOSS 已经远离之后，立刻四下寻找，很快便发现了胸腹被踏碎，身体几乎断成两截的张宇，尸体残破，死相凄惨。白梦妍面上表情难掩震惊，这到底是什么怪物？张宇也是3级职业者了。他想象不出这片区域有什么怪物能够像踩死一只蚂蚁一般杀掉他。白梦妍回过神来，立刻发现不远处还有人影在地上蠕动，他赶紧上前，待靠近之后才发现地上的人正是廖雪娇。此刻廖雪娇的状态跟张宇很像，他胸腔接近扁平状，浑身都是血污和受伤严重，唯一不同的是他似乎还有一丝生命迹象，这是怎么回事？白梦妍在廖雪娇身旁蹲下，见到白梦妍，廖雪娇立刻像是回光返照一般，突兀地瞪大了眼睛，用沙哑的声音颤抖着说道：“林哥抛下我了，怪你都怪你，白梦妍，我诅咒你不得好死。”话音一落，廖雪娇还未抬起的手便重重摔落，双目突睁，死不瞑目，其手边赫然有几个鲜血写成的字：痛痛痛，字迹扭曲，笔画与地上的血痕拖拽一路，光是看着都能感受到此人临死前的绝望。白梦妍秀眉微蹙，看着死去的廖雪娇，神色颇为复杂。良久之后，她站起身来，深深呼出一口气，望向杨明逃窜的方向追了上去。这一逃一追，时间竟比想象中的还要长一些。从深夜时分一直到第二天傍晚，白梦妍一路寻找踪迹，在山林之间好几次差点追丢。好在学校是有教过追踪术的，白梦妍身为学霸，倒也还算小通此道。纠正了几次路径后，白梦妍终于是在第二天夜幕降临之前追上了逃命的杨明。此时天色昏暗，白梦妍依稀看见前方出现一道金色屏障，杨明正处于金色屏障之内，瘫坐在一棵树下，像是昏迷了过去。白梦妍观察许久，确认 BOSS 是不在周围之后，才缓缓靠了过去。听到脚步声，杨明猛地惊醒，看到是白梦妍后才放下心来，喘息声中难掩惊慌。BOSS 去哪了？其他人呢？白梦妍警惕地望向四周，隔着金色屏障向杨明询问道。BOSS 刚刚还在这里的杨明同样在向四周观望，惊疑不定的样子，跟之前高傲的队长形象判若两人，显然是被 BOSS 吓破了胆。其他人说是让我先走，要为我断后，估计现在已经逃掉了吧。说这话时，杨明眼珠瞟向左右，不自然地转动几次。白梦妍盯着杨明的目光逐渐冰冷，真是这样吗？听见白梦妍的质疑，杨明干笑两声，曾经趋之若鹜的绝世容颜此刻让他有些不敢直视。那趁现在 BOSS 不在，赶紧取消屏障，我们一起逃跑。杨明没有立刻答话，四下瞄了一圈后才犹豫道：这屏障我取消不了，要不你先走吧。杨明话音刚落，金色屏障便隐隐暗淡了一些，这是技能就快失效的表现。杨明一阵错愕，这真言术杖是家里买给他的高阶魔法卷轴，花了好几千万，是给他关键时刻用来保命的最后底牌，持续时间足足有3个小时。当时看到黑煞山军无法攻破这道屏障，杨明才昏死过去的，难道昏迷期间时间已经过去快3个小时了？想到这里，杨明心中顿时有些慌了，于是连忙改口道：我想起来了，这技能好像可以解除。说罢，杨明赶紧解除了时间所剩无几的屏障，扶着长枪站起身来，跟在白梦妍身后谄媚道：梦妍，我现在伤势严重，你还有多余的治疗药剂吗？白梦妍听后当即表示没有。杨明只好尴尬说道：那待会路上就麻烦你多照顾一下我这个伤员了。就在这时，一声震耳的虎啸突然响起，一头5米来长的巨型黑毛老虎从山林间跃出，挡在了两人身前。杨明瞬间满脸惊恐，露出了惊慌失措的表情，身体更是抖得像筛糠一样。白梦妍也是立刻警觉，手持黑色大剑正面对向黑煞山军，他的后背完全没有任何防备，正对向杨明。在他看不见的角度，杨明脸色发冷，偷摸抬起手狠狠推向了白梦妍的后背。然而白梦妍看似没有回头，黑色大剑的剑尖却悄悄从内侧穿出，一声轻响，杨明的手一把推在了剑尖上，黑色大剑锋利无比，没有任何阻碍地穿透了杨明的手掌。杨明一声惨叫，倒退几步，捂着鲜血横流的手掌坐倒在地。你这疯婆娘，你敢伤我，屡次命悬一线。杨明再也绷不住了，对着白梦妍怒骂出声。白梦妍听后回过头来，冷冷道：你就是这么对廖雪娇的，对吧？见谎言被戳破，杨明也不再顾忌，一边向后爬，一边怒吼道：你们不过都是些贱货，烂命一条，为我牺牲一下怎么了？杨明倒在地上一通乱骂，直到一声虎啸传来，他才浑身一抖，反应过来，梦妍好妹妹，哥刚才都是开玩笑嘛，你别往心里去。BOSS 要来了，我们赶紧跑吧，你先帮我等他一下，等回去了，你要多少钱我都叫我爸给你。从刚刚高高在上到现在摇尾乞怜，白梦妍只觉得眼前此人恶心至极。别跑了，你的队友在下面等你。说罢，白梦妍退向一旁，将黑煞山军与杨明之间的道路完全让开。BOSS 铜铃般的眼睛在两人之间转了一圈，最终还是锁定了有伤爪之仇还负伤在身的杨明。杨明顿时惊恐万分，想要站起来逃跑，可这个节骨眼上双腿却怎么也使不上力，他只能脚蹬地面，一个劲的在地上爬行，还不忘对白梦妍吼道：梦妍，别开玩笑了，赶紧救我，你忘了谁带你升级了吗？我已经呼叫救援了，我家里人马上就会到，求你了，帮我挡一阵，只需要一点时间就好。白梦妍，你个臭婊子，你敢见死不救，我爸不会放过你的。杨明垂死挣扎也只是徒劳，他跌坐在第一枪刺处，犹如玩具般被黑煞山军一掌连手臂带长枪一起拍飞出去，断臂之处鲜血狂喷。白梦妍只听咔嚓一声，杨明的脑袋如同一个大西瓜般被黑煞山军一口咬碎，不堪入耳的叫骂声也戛然而止。面对如此凶兽，白梦妍表面平静，内心其实也是惊涛骇浪。实战课上了很多节，但却从来没有接触过如此强大的头目级怪物。
但愿我能脱身吧。白梦妍轻叹一声，单手推出召唤法阵，瞬间亮起，随着一道白光闪过，一具瘦弱的骷髅出现在他身前。我被召唤的瞬间，已经与白梦妍完成了通感。知晓了这期间发生的事情，我空洞的眼窝扫过前方惊世骇俗的黑色猛虎，心中不由有些惊奇。这就是这个世界的怪物吗？我的嘴巴张而张，却没能发出任何音节。不知为何，我看着黑煞山君，心底全然没有任何恐惧的情绪，反而是有点兴奋。你来配合我，尽量与他周旋，我找机会从旁攻击。白梦妍对着我下达了作战命令。只见黑煞山君鼻孔喷出一股腥气，周身黑风鼓荡，缓缓伏低了身体，强大的压迫感瞬间席卷全场。下一秒，黑煞山君骤然跃起，如山岳般压向了瘦弱的骷髅，唯有主人的命令在身，也不闪躲，脚步后拉的同时，一拳轰了上去。白梦妍举起大剑，刚想冲上去找机会，就发现了一丝不寻常。只见我那细小的拳头触碰虎掌的瞬间，两者产生了一丝轻微的停顿。紧接着，黑煞山君的前爪忽然开始扭曲弯折，如被一股巨力推着，庞大的身躯顿时倒飞而回，直直撞断了几棵两人合抱的大树，这才摔在地上。白梦妍倒吸一口凉气，瞬间惊得呆住，手中的大剑都差点掉在地上。没想到我居然一拳打飞了9级头目，这一幕简直让人惊掉了下来。不只是白梦妍，连黑煞山君都被这一拳给打懵了，好一会才跌跌撞撞地站起身来。他甩了甩硕大的脑袋，咧开大嘴朝我露出锋利的獠牙，浑身充斥着狂暴的怒目。一声虎啸之后，一道黑色的气旋快速在他口中凝聚，黑色龙卷猛地从黑煞山君大口中喷出，朝着我击射而去。如此明显的前摇，我早已做好准备，剑势朝一旁一个鱼跃擦着黑色风柱躲开去。看到这个怪物还能施展魔法，我不禁反省。接着我爬起身来，骷髅头左右一看，立刻扑向身旁一棵两人合抱的大树，白骨手臂往上一环，圈住一半树干。随着我猛地发力，整棵大树上上下下都在发出咔嚓声响。我脚下踩出2个坑，竟是硬生生将这棵大树连根拔起，狠狠砸向黑煞山君第2发黑煞旋风。大树直接被其轰得爆开，顿时落叶飘散，木屑满天飞。我看了一眼手中仅剩的树墩，二话不说冲到一旁，又是噼啪一顿响，将另一棵大树连根拔起，拔在手中挥舞起来。山林之间狂风呼啸，这次却不是因为黑煞山君，而是因为我玩得太嗨了。大树在我手中仿佛一把巨大的蒲扇，茂密的树冠掀起狂风，树干前端更是时不时与其他大树相撞，扇的周围其他大树也东倒西歪，纷纷倒塌，发出轰隆巨响。这样的战斗已经超出了白梦妍的认知，根本就没有插手的空间。别说是白梦妍看得目瞪口呆，就连黑煞山君的视线都在跟着我手中的大树移动，虎目之中不时有震惊闪过。不哈气了啊，小猫！我大笑一声，举着大树轰然砸下黑煞山君头顶一大片阴影罩，我竟生出一种躲无可躲的感觉。他完好的3条腿赶紧扑腾起来，险之又险地避过我这不走寻常路的攻击。就在他刚刚站定，抬起脑袋想要寻找我的身影时，耳畔急促的脚步声已经响起，一抹白影高高跃起，已经杀了过来。黑煞山君惊怒无比，伴随一声虎啸，完好的那只前爪伸直，挥舞间带起一阵黑风，全力拍向了半空中的我。与刚才一样，我没有任何闪躲，正面一拳与黑煞山君的虎爪对撞在一起，结果也跟上次没有区别。只听咔的一声脆响，黑煞山君的前爪再次变形，虎掌被我打得粉碎，整条前爪都向后一撇，发生了诡异的弯折，距离顺着传导过来，带起黑煞山君那庞大的身躯再次倒飞出去，在地上翻滚了好几圈才滑停下来。但黑煞山君从眩晕中清醒过来，在望向我时，他那铜铃般的虎眼中居然浮现出一抹畏惧。堂堂山林之王，变异头目级 BOSS， 居然会畏惧一个骷髅。白梦妍还是第一次看到怪物身上出现这种情绪，她感觉自己的3观都要被震碎了。我的骷髅居然这么强，而此时的我已经骑在了黑煞山君的身上，拳头如暴雨般倾盆而下，骨骼碎，裂声连续传来。黑煞山君硕大的虎头顷刻间已经变形凹陷。就在这时，我一下子愣住，举起的拳头没有再落下，因为黑煞山君居然扬起肚皮，发出了一声类似猫叫的哀嚎声。他2条断臂耷拉在身前，仅剩的一只眼中已经被恐惧占满，这动作表情怎么看都像是在表示臣服。这次轮到我蒙圈了，这是要当我宠物吗？我嘴巴张了张，没能发出声响，便抬起手指了指黑煞山君，又指了指自己，这一指都让黑煞山君吓得不轻，虎躯一震，连连点头。我都是召唤物，收啥小弟啊？说罢就要举拳准备拿这 buff 报经验了，但转念一想，自己不能收，自己的主人不是召唤师吗？他可以收啊。于是我指着黑煞山君，意思是让他不准动。黑煞山君连忙点头，乖巧温顺，真如一只家猫一般。我这才站起身来，朝白梦妍招招手，示意他过来。白梦妍回过神来，明白了我的意思，走上前来，看见黑煞山君躺在地上，那凄惨的模样，哪里还有1.9级 boss 的姿态？我给他比划半天，加上心灵感应，才让白梦妍明白这个 boss 居然要认他当主人。白梦妍表情有些古怪，说不惊喜那是假的，毕竟这是一只变异的头目级怪物，能将它养起来实力肯定会很强。但契约1只 boss 当召唤物，这感觉真的有些微妙。想到这里，白梦妍又试着查看了一下我的属性面板，但收到的提示依旧是无法访问。他不知道我这只骷髅召唤物究竟是何方神圣，居然能逼得一个野外 boss 投降甘愿臣服。黑煞山君本来是想成为我的召唤物，没想到我叫来了一个人类让他契约。黑煞山君有些心不甘情不愿地吼了一声，我转头瞪来，反手举起巴掌作势欲扇。黑煞山君顿时吓得脑袋一缩，声音变回了小猫的样子，好好似的叫了2声，这委曲求全的样子让白梦妍都差点绷不住。契约我在学校学过，我来试试吧。白梦妍咬破自己的手指，在另一只手掌上刻画起了一繁复的法阵，这是主仆契约，成功缔结后你会成为我的仆从，我将掌握你的生杀大权，同样的你也能随我一起升级，一同变强。这还是白梦妍第一次施展契约，
他也不免有些紧张。很快，学校教的知识在此刻得到了验证。在我的注视下，白梦妍将画有契约法阵的手缓缓贴向了黑煞山君的额头，放松心神，不要抵抗。此法需被契约者完全顺从才能契约成功。黑煞山君纵使有万般不愿，但在我的注视下还是选择了屈服，变成召唤物和变成经验值之间，他果断选择了前者。耀眼的血芒闪过，黑煞山君额头浮现一枚皱纹，刻入其灵魂深处。这个世界上最严格的契约，就算是缔结成功了，黑煞山君那威武的身躯也被一阵光芒笼罩，急速缩小，直到化为一只宠物猫大小才停下。契约的力量让黑煞山君退回到了1级，体型大小看起来像一只黑猫，命保住，其他外在的东西也不那么重要。一瞬间而已，黑煞山君就释然了。白梦妍单手一招，黑煞山君顿时化为白光，被收入召唤空间中，这样才合理吗？白梦妍吐槽了一句，忍不住失笑，跟我比起来，黑煞山君才算是正常的召唤物啊！虽然错失了9级 BOSS 的大笔经验值，但从长远的角度来看，白梦妍肯定是赚的。作为召唤师职业，召唤物当然是越多越好，越强越好。当白梦妍再向我看去，惊讶地发现我的手骨之上居然有丝丝裂纹。她不知道的是，我目前力量属性已经来到了890点，单项属性即将破1000。不过我本身还是1级骷髅，除了力量属性外，其余4项属性都还没动过，这也导致我现在成了玻璃大炮，空有恐怖的攻击力，但自身也相对脆弱。仅仅是挥出几拳，反作用力就震裂了我的手臂骨骼。看到我受伤，白梦妍竟有一丝心疼，疾步上前拉起我的手，仔细端详一阵，后皱眉问道：“你没事吧？”他也不会治疗术，身上也没有治疗药剂，只能干着急。不过我应该也喝不了治疗药剂才对，我倒是没注意自己的手臂也骨裂了。此刻白梦妍提醒我才看到，骷髅作为亡灵生物是没有痛觉的，但看着白梦妍为自己着急的模样，我还是心中暗爽，感受着白梦妍柔软细嫩的手，我不由摇头晃脑，身子一歪，倒在了白梦妍怀里。如果我有表情，那我此刻的笑一定非常猥琐。白梦妍吓了一跳，怀抱着我，还以为我在刚才的战斗中受了重伤，我则是温香软玉，舒服的快要爽死了。这一刻，我成为校花的召唤物，那叫一个心甘情愿。召唤空间可以缓慢修复伤势，你要不要回去？白梦妍试探着问道。他还是第一个跟自己召唤物说话都这么小心翼翼的召唤师，我也爽得差不多了，害怕露出马脚，赶紧起身表示自己已经没事。我还摆了摆手，示意自己暂时不回召唤空间。连续不断的修炼了几天了，我也感到有些憋闷，刚好出来透透风。事实上，我的修炼已经快到瓶颈了。俯卧撑作为1星天赋是有极限的，我的力量属性超过800点后，基本就需要2至3个俯卧撑才能增加1点了。而且每个俯卧撑还必须标准尽心尽力，手臂支撑宽度不能超过肩膀，俯身时胸口必须贴近地面，任何细节不到位都不算做一个俯卧撑，也不加属性。我预感到等力量1000点左右，提升速度就会放缓下来，但一个1星天赋能提升1000点力量已经相当夸张了，我对此事很满意，也非常期待1周后抽取次数刷新，看又能随机到什么逆天天赋。见我不愿意回召唤空间，没办法的白梦妍没了办法，只好顺从我的意思。既然你不想回召唤空间，那就跟着我一起练级吧。我根本没听这位主人说些什么，径直走到杨明倒下的地方，缓缓蹲下身来。白梦妍不知道他要干嘛，也跟了过去。在白梦妍惊愕的目光中，就见我对着杨明的身体一阵扒拉。白梦妍以为我是要为他出气，但也没必要虐尸吧，这也太残暴了。而我却是想看看到底能不能把杨明一身装备扒下来。这货家世不错，一身装备价值不菲，弄下来应该可以卖个好价钱。可惜这方法没用，职业者身上的装备准确来说应该只算是物体投影，本体是在装备栏里。职业者身死，一身装备也相当于被吞了，除非死前有类似扔或者交易的行为，其掉落的装备才可失去，否则一律没用。不然职业者也改行抢劫了，不刷怪就满大街拔人装备，这也是让我略感遗憾。白梦妍带着我继续上路，她一边查看个人终端检索任务，一边按照任务要求刷任务关，侦查指定环境，又或是采集，这些低级任务都相对简单。特别是有了我在旁，白梦妍的安全程度提升了几个档次，那些赶出来拦路的密林山猫完全不够看，全被我一巴掌扇成了肉饼。白梦妍怕我手骨的伤势恶化，便将自己的黑色大剑交给了我使用。我接过之后才发现这把大剑真是个宝物，属性相当惊人，而且还附带一个技能。可惜的是，我跟白梦妍一样，暂时还用不了这把剑，但借其史诗级武器的锋利程度，我也能所向披靡，几乎没有怪物能挡住我的剑。而但凡能躲过我一剑的，都能跟我周旋很久，甚至最后还有跑掉的。白梦妍一路将我的战斗看在眼里，发现我除了力量大、攻击力夸张之外，防御速度都尚在水平线以下，战斗技巧、武器熟练度、步伐意识、大局观等等更是门外汉级别的，甚至可以说有些惨不忍睹。这让白梦妍有些奇怪，按理说我如此实力的人，实战不该是这种表现。又一场战斗，在怪物侥幸逃脱之后，白梦妍忍不住叫住了我，这样是不行的，胡乱的挥砍只会给对手可乘之机。白梦妍走上前来，从我手中接过黑曜破坏者大剑，随手挽了个剑花，说道：“我来教你。”说罢，白梦妍摆出其手势，忽的一剑刺出，若天光迸裂，剑影天仙，似惊鸿一瞥，剑影绰绰如龙游九天。待白梦妍一套剑法舞完，我已经看得呆住了。不仅是白梦妍舞剑时的身姿惊艳绝伦，她的剑法更是让我有种顿悟的感觉。剑法追求的是意境，所以你能看会多少是多少，不必强求。你的优劣势很明显，力量有余而速度不足，所以我推荐使用这一招。说罢，白梦妍再次提剑，一剑刺出，恍如一道闪电，迅快绝伦。所有基础剑法招式中，刺是速度最快，也是杀伤力最强的招式。你若是练好了，以你的力量秒杀 BOSS 都不在话下。说罢，白梦妍将大剑还给我，
示意我来照着做一遍。我接过剑，若有所思的点点头。白骨手掌轻抚过剑身，随即学着白梦妍的模样，双手持剑横于身体一侧，短暂的蓄力之后，我全力一剑刺出，剑尖瞬间撕裂空气，发出尖锐的破风声。白梦妍柳眉一挑，隐隐感觉到我这一剑之上甚至附带了一丝锋利的气流，身为堪比技能，杨明当时秒杀密林山猫时使用的牙突刺都无法跟我的直刺相比较，太强了。白梦妍由衷赞叹道，她怎么也想不到我这弱不禁风的骷髅处处都隐藏着惊喜，而我心中亦有着同样的惊喜。用上白梦妍教的技巧之后，我的输出效率果然高了很多。不出手则已，一出手就是瞬秒怪物。白梦妍这一手确实很妙，利用直刺将我的力量转化成高速，完美弥补了我敏捷上的不足。接下来的战斗完全变成了我在低端局炸鱼，在这片3级怪物的区域内，没有谁能躲过我一击。白梦妍就看着经验条蹭蹭往上涨。第3天黎明时分，一道金色光柱在她身上亮起，终于升级了。这升级速度不算快也不算慢，可谓是中规中矩。今后职业者的一生都会在漫长的升级中度过。作为1级职业，白梦妍升级之后只有2点，自由属性点提升很小。我是白梦妍的本命召唤物，两人共享等级，没有任何升级特效，但我也随白梦妍一同升到了2级。我看了一眼面板，我也只加了1点力量和1点体质，共计2点升级属性，可以说是同病相怜了。不过我能通过俯卧撑增加力量属性，倒也不差这1点2点的。接下来的时间，白梦妍与我沉浸式的在荒野区做任务，几乎没有任何休息时间。我身为亡灵生物，没有疲劳的说法，白梦妍也是真的能扛。在如此艰苦的环境中，高强度的刷怪愣是一声不吭，此女心思坚韧可见一斑，这一点倒是让我刮目相看。白梦妍心中燃着一团火焰，不仅是为了还债，更是为了出人头地，让曾经那些嘲笑她的人闭嘴，用实力狠狠还他们一巴掌。我出道异界，心中同样充满着对于力量的渴望，同样是潜心提升实力，这一点上我们俩一拍即合。白梦妍诚心教导我各种剑法步伐，如何分析战斗，我有着前世经验，更是举一反三，战斗技巧突飞猛进，一日千里。开始看着我战斗，白梦妍还能插上几句话在场外指点指点，到后来我已然将她教得融会贯通，一些相当大胆又有新意的操作，甚至看得白梦妍连连惊呼，直言我就是为战斗而生的天才。得到美人如此夸赞，我激动的同时也是信心大涨。1周的时间很快就过去，随着我实力上升，我也越来越进入角色。白梦妍和我一人一骷髅，就这么一路从1级区域刷到了9至10级的怪物区域。我抽空将力量属性提升到了1000点，果然就跟我预料的一样，力量到了1000点以后，往往尽心尽力做10多个俯卧撑也加不了1点力量。也不知是这个数据是一星天赋的编辑，还是我如今的身体模板已到极限，承受不了更高的力量属性。我在砍怪时甚至有种感觉，一旦自己真的全力挥砍，很有可能给这身骷髅架子震散了。可即便我收着力道杀这些9至10级的怪物，依旧如同砍瓜切菜。白梦妍心中对于我的实力上限也一再刷新，她几乎从一开始的震惊到后来已经有些麻木了。除了实力对于野怪时降维打击之外，更恐怖的是我不需要休息，白梦妍偶尔还要睡觉吃饭补充体力。我作为骷髅亡灵生物，没有疲惫的说法，即使是在白梦妍睡觉时，我也在砍怪。我们在5级区域时，一度将那里的怪物给杀到绝种了。白梦妍从没听说过有谁是在野外等怪物刷新的，跟着我刷怪1周，白梦妍感觉连自己的3关都刷新了。这1周时间，白梦妍的等级也从1级飙升至9级，离职业者的第1道砍10级转生仅有1步之遥。让白梦妍诧异的是，我在第7天时主动回归了召唤空间。一片混沌的召唤空间中，一只黑猫趴在地上，静静看着不远处的骷髅架子，目光中闪烁着一丝畏惧，而我则有些兴奋，满心期待地打开了自己的金手指。随着一道提示音传来，我浑身一震，心中的激动到达顶点。1周时间到，抽取次数已重置，请抽取天赋。熟悉的5色轮盘再度出现在我面前，随着我念头一动，轮盘缓缓开始转动，我的心也跟着提了起来。来个敏捷天赋吧，实在不行，体质天赋也行啊。我在心中默默祈祷。很快，轮盘转动趋于停止，这一次指针越过了红绿蓝区域，慢慢滑向了仅有10%的黑金区域，最终停在了仅有5%的金色区域上。系统的提示音也随之响起，恭喜宿主抽中特殊区域，获得2星天赋慢跑，每慢跑10千米可提升敏捷属性。当我看到是敏捷相关的天赋，忍不住一拍大腿跳了起来。一旁趴在地上小猫一样的黑煞山君也是被我吓了一跳，跟着跳了起来，差点炸毛了。我将这枚2星天赋珠镶嵌到星辰图的模型上，系统立刻提示我天赋已激活。见此我兴奋异常，快步走到黑煞山君身旁，脚尖一挑，将他踢飞了出去。滚滚滚，一边呆着去。我的嘴巴张了张，但黑煞山君一下就明白了我的意思，要场地也不需要踢我一脚。黑煞山君闷闷打了2个响鼻，识趣的退到了边缘，把召唤空间中间的区域都让给了我。接着黑煞山君又趴在了地上，不屑地看着我这具骷髅架子，心想这么不要命似的疯跑，这么卖命干什么？这是召唤空间里主人又看不到，难道跑个步还能变强不成？黑煞山君懒洋洋地打了哈欠，躺倒在地，自顾自地睡觉去了。然而刚要睡着的黑煞山君突然化作一道白光，他被召唤。白梦妍控制不了我，但拿捏一个主仆契约的黑煞山君还是妥妥。受到召唤后，黑猫一样的黑煞山君立刻出现在了白梦妍面前。白梦妍这才松了口气，满意的点了点头。我还以为是我的问题呢，果然是他的问题吗？吐槽一句之后，白梦妍才将目光转向黑煞山君，你已经是我的召唤物，等级也不能落下，我带你恢复一下实力吧。白梦妍目前等级是9级8%，离10级还差92%的经验条，一转是白梦妍计划中很重要的一部分。他不知道我为啥突然撂挑子，他只知道我既然选择此刻回到召唤空间，那肯定有我的道理。他没有强制召唤我的资格，没办法的白梦妍没了办法，剩下的经验只能靠自己了。黑煞山君不满地叫了一声，似乎在抱怨假期结束的太快，还没休息够就要出来加班了。对于白梦妍这个主人，他是不服的，但碍于我都是这个女人的召唤物，
黑煞山君算是低人两头，即便心中再不服白梦岩的命令，他也只能听从。9级区域已经处于荒野区深处，这里怪物种类繁多，数量也相当充足。没了我这台无情的杀戮机器，白梦岩自己拿起剑御敌，凭借扎实的基本功，又有黑煞山君从旁协助，刷怪速度也不算慢。看着经验条稳步上涨，白梦岩心里也稍微轻松起来，自己还是有点用的，还没有退化到只能靠召唤物的地步，在学校那么多课也算没摆上。又是2天时间，白梦岩从8级的低帧数刷到9级的青木湖，再到9级石原，辗转几个区域，白梦岩的经验值也终于来到90%，即将突破10级的门槛。2天时间没升1级，这倒不是因为白梦岩的效率低，而是职业者每10级都有一个瓶颈。首先就是9至10的经验条跟之前大不相同，其深度令人发指。如果说1级所需的升级经验是100，那么8级升9级就是900经验，而9级升10级一下子就变成了5000。升级经验并非平滑的曲线，在平均等级的数值几乎是成几何倍数的上升。目前人类等级榜上最高等级的职业者是5转79级，至于为什么卡在这个等级，升级经验就是原因。就在这时，白梦岩一剑劈下最后一只石原的首级，经验条也跳动了一下，变成了91%，这片区域清理的差不多了。白梦岩取出个人终端查看了一下，清理石原 X30 的任务已经显示完成，任务酬劳是3万。再看黑煞山君已经重新回到9级，体型比之前小一圈，但实力方面基本已经完全恢复，还不错。白梦岩不由点了点头，很满意这2天的成果。他已经2天没合眼了，见此处地势平坦，视野相对开阔，便靠着一棵大树坐下，将大剑抱在怀中，进入假寐。就在这时，一颗毛茸茸的大脑袋忽然凑了过来。白梦岩睁开眼，看见黑煞山君趴在地上，硕大的脑袋朝他摆了摆。白梦岩不由会心一笑，转而靠在黑煞山君身上，像是垫了一层柔软的毛皮垫子，舒服的眯起了眼睛。白梦岩不愧天才之名，这2天相处下来，白梦岩用实力征服了高傲的黑煞山君。2人刷怪时配合默契，他的表现也是得到了黑煞山君的认可，否则也不会有这样的互动。然而白梦岩刚躺下想要休息一会，山林间忽然刮起了一阵风，风中带着一股腥气。白梦岩挺翘的鼻尖微微一动，立刻警觉地站了起来，小心有情况。根本不用白梦岩提醒，黑煞山君虎躯一震，像是应激一样，一下子从地上弹起，身子浮得很低，几乎贴近地面，后背弓起黑毛，炸开一副攻击姿态，红鳞般的大眼睛紧盯上风处，眼神中充满了敌意。随着一声虎啸响彻山林，只见前方树丛一阵颤抖，猛地蹦出3只淡青色的巨虎。这几只虎形怪物跟黑煞山君的外形多有相似之处。白梦岩微微一愣，学霸的知识库让他脱口而出的，这难道是烈风虎吗？白梦岩当然不会看错，拿出个人终端扫描之后给出的信息也证实了面前的怪物就是烈风。我没记错的话，这里应该是石原的刷新区域吧？白梦岩秀眉微蹙，有些疑惑。荒野区中的怪物基本都有固定的刷新区域，固定的活动范围，类似这种跨区的行为是非常罕见的，一般出现就意味着有特殊情况发生了。白梦岩余光瞥见黑煞山君充满敌意的模样，隐隐觉得2者之间可能有些关联，毕竟个人终端上面显示黑煞山君很有可能就是烈风虎的变异体。你认识他们吗？白梦岩试探着问道。黑煞山君没法说话，但他用行动回应了白梦岩的问题。黑煞山君一声咆哮，对着3只烈风虎猛扑了上去，其中1只也不甘示弱，同样扑了上来，大嘴张开，一口咬向了黑煞山君的脖子。然而变异体始终是变异体，黑煞山君是正儿八经的头目级别，实力可不是普通怪物能比的。仅仅一巴掌就将这只不开眼的烈风虎扇翻在地，一爪按在他的虎头上，反手一口咬住了这只烈风虎的脖子。随着撕咬技能发动，只听一声骨骼碎裂的脆响传来，黑煞山君口中鲜血飙射，只一个照面就咬碎了这只烈风虎的脖子，力量型头目的强势展露无余。不过黑煞山君这一击全力而发，破绽也暴露得很大。另外2只烈风虎伺机而动，虎爪照着黑煞山君拍下，虎爪间甚至带起了一道青色气流。这2只烈风虎也是上来就用上了烈风爪技能。白梦岩眼见召唤物受到攻击，也没有在一旁坐以待毙，立刻提剑赶了上去，剑锋直指其中1只烈风虎的咽喉。1人3虎战作一团，最终还是白梦岩与黑煞山君的组合略胜一筹。黑煞山君不顾伤势扑向另一头烈风虎，后背顿时被烈风爪撕得皮开肉绽。他完成了身为肉盾的职责，不仅自身压制一头烈风虎，还给白梦岩创造了很好的输出空间。不出片刻，3只烈风虎便被斩杀当场。有这份实力，白梦岩已经可说是超越了大部分新人职业者，算是翻身了。这让白梦岩心头不禁涌起一丝喜悦，许多天来不吃不睡的努力，终于是能看到一些成效。你受伤了，先回召唤空间养伤吧。白梦岩转头看向黑煞山君，只见他身上已经多了几道伤口，皮肉翻卷，鲜血直流，看起来有些凄惨。对于体格健硕的黑煞山君来说，这点伤并不算严重，在召唤空间中待几个小时，这些伤基本就能缓慢自愈。不过黑煞山君却是拒绝了白梦岩的提议，他大脑袋摇了摇头，虎目望向前方，喉咙间发出低吼声，似在提醒白梦岩更大的危险即将来临。白梦岩与黑煞山君之间也有着召唤师和召唤物之间特有的心灵感应，虽然黑煞山君不会说话，但白梦岩还是通过情绪大致明白了他在说什么。有 boss。 白梦岩俏脸一肃，顺着黑煞山君的目光望去，一片阴郁的山林间似有一股腥风在悄悄蔓延。白梦岩美眸一转，好似联想到了什么，试探着问道：这 boss 跟你同属烈风虎族群？黑煞山君闻言点了点头，他也像是回忆起了什么一般，灵性的虎目中闪过一丝愤怒，还有一丝畏惧隐藏在眼底深处。黑煞山君本以为主人在得知前方有危险后会选择绕路或就此返回，但没想到白梦岩沉吟片刻，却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我猜你肯定跟这个 boss 有仇。
对吧？黑煞山君低吼一声，眼中再度闪过仇恨的目光，点了点头。见状，白梦岩深吸一口气道：“走吧，我们去会会他，顺路帮你报仇。”闻言，黑煞山君一愣，有些不可置信地盯着白梦岩，眼中情绪有些复杂，不知是感激还是纠结。犹豫半晌后，黑煞山君还是泄气般摇了摇头，而白梦岩则拍了拍他的大脑，道：“别怕，今世不同往日，你现在有主人了，我不会看着自己人被欺负还无动于衷的。所谓有仇不报非君子，我这个人向来不留隔夜仇。今天既然已经走到这片区域，那就有仇报仇，有怨还怨。”说罢，白梦岩走出2步，回过头来看向黑煞山君，伸出手比出请的姿势道：“带路。”黑煞山君真有些猛啊，他没料到白梦岩并不是说说而已，他是真打算去。这一瞬间，白梦岩的身影在黑煞山君的眼中迅速变得高大起来。此时此刻，黑煞山君向白梦岩低下高傲的头颅，再也不是屈从于我的淫威，而是彻彻底底的臣服于白梦岩了。黑煞山君低吼一声，他在白梦岩身前，白梦岩会意翻身骑上虎背，黑煞山君甘愿成为坐骑，带着白梦岩在山林间狂奔。进入烈风虎的刷新区域后，树林间明显有一股腥臊的风在来回流动，周围不时便可听见一声声虎啸。这里已是正儿八经世纪怪物区域，连空气中的压迫感都比之前强上不少。就在这时，一道风柱从林间轰出，卷得路镜子上的花草树叶都爆开，但瞄准的却不是白梦岩，而是他坐下的黑煞山君。黑煞山君张口便是一道黑煞旋风喷出，顶着青色风柱倒卷而回，轰碎的大树后窜出一只烈风，张牙舞爪的扑来。黑煞山君也不甘示弱，跟着扑了上去。白梦岩并未起身，他学过马战，当下以虎代马，在虎背上挥动大剑对敌，与黑煞山君协同作战。白梦岩技战术都是新人职业者中最顶尖的存在，在他的引导下，一人一虎几乎合二为一，攻守合一，犀利无比，战斗力几乎翻了个倍。这只拦路虎几个回合就被击杀，没有对白梦岩和黑煞山君造成丝毫影响。这路途之中不时有烈风虎出没，但都被白梦岩轻松斩杀，直到黑煞山君带着他来到一个接近山顶的平台上停下。白梦岩抬眼望见前方一块大石之上正卧着一只白虎，身形看起来比黑煞山君还要大上2圈，即便还未靠拢，都已经能感觉到那破人的威势。听到响动，白虎耳朵一动，像是刚从睡梦中苏醒一般，懒洋洋地爬起身来，缓缓舒展了一下身子，仰天就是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虎啸如雷霆一般，震得林间树叶刷刷作响，平台之上更是凭空掀起一道旋风，卷起落叶与灰尘，荡开老远。待白虎低垂着眼帘，不屑地望向来人，虎脸之上竟出现一抹人性化的嘲弄之色。白梦岩之前料想黑煞山君或许是因为变异被族群欺辱，流浪至低级区域，与自身经历也多有相似，适才想要为他报仇出一口恶气。这份猜想倒也算是猜得8、9不离10了。烈风虎一族本是吃鸡怪物的顶尖战力，黑煞山君更是烈风虎一族的变异体，在他的统领下，烈风虎一族逐渐鼎盛，压得周围族群喘不过气，刷新区域也在不断扩张，侵蚀着周围族群的地盘。可惜好景不长，怪物族群的繁荣意味着会逐渐诞生更强的个体。就这样，烈风虎族群另一个变异体白眼山君出现了。黑煞山君本以为族群会因此而达到另一个高峰，没想到白眼山君包藏祸心，跟他根本不是一路。在黑煞山君的庇护下，白眼山君迅速崛起，并在实力超越黑煞山君之后迅速反叛，想要取而代之统治族群。黑煞山君没有想到虎群里还能出个白眼狼，他号召族人们一致对外，哪知烈风虎们早已屈服于白眼山君的淫威之下，纷纷临阵倒戈。最终决斗时，白眼山君以恐怖的实力轻松将他碾压。所谓一山不容二虎，在昔日族人将黑煞山君驱逐出境，成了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虎。为了生存，黑煞山君只能逐渐向着低级区域徘徊，直到遇见了我这个骷髅煞星。他投降我，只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卷土重来，拿回失去的一切。只是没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快。再次站在白眼山君面前，黑煞山君除了仇恨之外，心底其实还隐隐有一丝畏惧，因为之前那场战斗，白眼山君所表现出来的实力太过恐怖，让他非常忌惮。不过这次回来，他也是有人撑腰的。可白眼山君看向黑煞山君的目光中，非但没有惧意，反而尽是嘲弄的意味。白眼山君吼叫声中带着明显的轻蔑意味，仿佛在说一段时间不见，你已经堕落成别人的坐骑了，而我才是烈风虎群高高在上的王。黑煞山君只是狠狠地瞪着他，并不还嘴。白梦岩跃下虎背，见白眼山君没有要立刻攻过来的意思，便拿出个人终端试着扫描了一番。这不看不知道，一看才吓一跳，怪物信息不足，资料库查无数据，已为您启用智能分析，目标疑似烈风虎族群异变体，等级为15左右，预估品级为头目。见状，白梦岩微微一惊，再看个人终端的分析显示，这头白虎预估品级为头目，而非之前扫描黑煞山君一样预估的是精英级，这说明这白虎的实力是明显要强于黑煞山君的，倒不好强的不是一星半点，是强出很多。白梦岩深吸一口气，收起个人终端，看向白眼山君，表情也变得认真起来。如今我已9级，正常讨伐15级的头目的队伍也能作为主力，对上这 BOSS 我也并非没有一战之力，无论如何先试试再说。白梦岩心底打定主意，对身旁的黑煞山君轻喝道：“我先来试试这 BOSS 实力如何，你从旁协助我。”白梦岩简单下达了命令，接着便提起大剑朝白眼山君冲了过去。他目光紧盯这头白色巨虎，视线不离他的双眼与四肢。兽形怪物战斗时要做出动作，首先是眼睛锁定目标，而后四肢攒动，要预判他们的动作。只需要关注眼睛与四肢，就能提前知晓其动向，从而先知先觉，立于不败之地。白梦岩乃是战斗天才，本身天赋极高，洞察力惊人。然而这怪物却与之前遇到的都不同，他太快了。只见白眼山君只是脚掌一动，便瞬间窜出，身影快到模糊。白梦岩目光偏向一旁，就看到白眼山君没有直接扑向他，
而是跃下巨石，四足一踏，在地面做了一个转向。白影闪过迅若疾风，再次掠向一旁。白梦妍的视线几乎要跟不上白眼山君的移动，白眼山君还是没有着急进攻，跑动几步，又是一个纵跃，再又掠向另一侧。这一拉一扯之间，白梦妍只觉劲风扑面，视线竟将 buff 完全追丢。那头白色巨虎居然凭借诡异的速度，硬生生从白梦妍的视线中消失了。白梦妍暗道一声不好，足尖一点，身影骤然加速，比一开始快了1倍不止。他9级自由属性点全加在了敏捷上，敏捷属性已经是出转职时的3倍，速度也远超自己全盛时期，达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巅峰状态。白梦妍接着平生最快的速度，脚下如舞步般踏出，频率和方向都暗藏玄机。他已施展出了学校教导的步伐无影步，这是任何新人学生都能学会的职业者基础部分，可以通过自修学会，使之成为个人能力而不占用技能栏。这类技能称为自修技能，任何等级的职业者都能学会并使用，在敏捷属性够高的情况下，甚至能做到来无影去无踪，千里不留行。这是白梦妍的得意技能，也曾在之前交给夜空，此刻由白梦妍使来，效果更甚。奔出几步后再回首，白眼山君已然回归他的视野中。然而白梦妍突然惊愕地发现，白眼山君目光丝毫不离他的身影，虎目之中嘲弄之色比之前更甚。白梦妍离开明白过来，自己被戏耍了，就跟白梦妍一样。白眼山君这个狡猾的家伙之前根本没用全力，只一个变相便将白梦妍的底牌给试探出来，而这点速度在白眼山君面前还远远不够看。果然，白梦妍震惊的同时，白眼山君居然再次加速绕着他狂奔起来，一道旋风缓缓升起，周围树木猎猎狂舞，平台之上一片飞沙走石的景象，而白梦妍正被包裹在风眼中，陷入莫大危机。白眼山君全力示威之下，平台已经被一道旋风笼罩，风沙伴着狂风吹来，打在人身上生疼。这下白梦妍别说视线跟上白眼山君的移动，就算是想要睁眼都有些困难。白梦妍强自镇定，竭力辨别 BOSS 所在的方向，竖起大剑防御对峙，但狂风吹得他人影飘摇，脚步都变得虚浮起来，如同陷入泥沼之中，身体不复之前灵活，速度也跟着骤降。白眼山君此刻占尽优势，终于出手了。只见白影闪过，3道1宽的锋刃猛地飞出，从白梦妍身后袭来。白梦妍耳廓一动，听得身后劲风爆裂，他立刻抬起大剑反身斜斩，动作丝毫不乱。3道锋刃撞中剑刃，顷刻分解成乱流，与白梦妍擦身而过。黑曜破坏者大剑虽然白梦妍还无法使用，但破魔技能是被动挨着就能触发。下一秒，又是3道锋刃从身侧袭来，白梦妍脚步跟着移动，大剑横扫而出，又将3道锋刃劈碎。瞬息之间，白梦妍余光却是偏见一抹白影绕向了身后，他想也不想，立刻横过大剑回身格挡。然而白梦妍才刚刚转身，甚至还未来得及看清白眼山君的模样，一股巨力就从剑身上传来，撞得他倒飞了出去。虽然白眼山君是敏捷型boost，但15级头目的力量也不容小视，不是一点力量属性都没加的白梦妍能抵挡的。好在这一击他使用大剑成功格挡下来，虽然遭受后续撞击，但力道已然被释放许多。白梦妍来不及擦拭嘴角血迹，倒地后立刻翻身而起，对着头顶举起大剑，再次做出格挡架势。那道白影果然已经紧追而至，使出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狠狠拍向白梦妍，甚至有几道白色气流被带起，随着白眼山君的虎爪一同落下。说时迟那时快，一声猛虎怒啸响起，一道巨大的黑影猛地冲入风眼之中，狠狠撞向了扑来的白眼山君。这时黑煞山君的支援到了，他在外面等这一刻已经许久，他好歹也是头目，虽然是力量型，跟不上这移动速度，但视线还是能勉强捕捉到白眼山君的身影。此刻恰逢白眼山君腾空，一身敏捷施展不出，黑煞山君正好抓住机会，一个飞扑冲向半空中的白眼山君，一头将他撞飞了出去，也解了白梦妍的围。上一次两虎决斗，黑煞山君就是败给了白眼山君那鬼魅般的速度，这一次他特地留了个心眼，一旦拿住白眼山君，便将自己力量型 BOSS 的优势发挥得淋漓尽致。黑煞山君将白眼山君扑倒在地，两虎滚作一团。黑煞山君趁乱一口咬向白眼山君的脖子，白色虎掌有着速度优势，却是后发先至，一掌给黑煞山君的脑袋拍偏了开去。黑煞山君这一口只咬中肩膀，却也管不了那么多，当即就发动了撕咬技能，锋利的虎牙撕开皮肤，深深刺入肉中，大有咬中就不松口的架势。白眼山君只觉得右肩一阵剧痛传来，骨骼都在咔嚓作响，他忍不住痛苦的咆哮一声，双掌齐出，带起白色气流，一招双风贯耳，狠狠拍中了黑煞山君的脑袋。黑煞山君脑袋仿佛大鼓一样被拍出一声闷响，头上多了数道抓痕的同时更是眼冒金星，下意识的痛吼，嘴上差点就要松开，好在心底涌起一股邪火，让黑煞山君瞬间清醒过来，大口一闭，再度咬了上去。无论白眼山君如何重击他的头颅，他就是不肯松口，一股狠劲支撑着他，就算是死也要咬下这白眼狼一块肉。白梦妍大惊失色，忍着胸口的疼痛，以最快的速度提剑赶到，见大剑劈来，白眼山君也不敢怠慢，立刻弃了黑煞山君，抬起前爪抓向白梦妍的大剑。然而白梦妍受到力量属性限制，输出有限，这一剑仅仅劈入骨掌几寸，便卡在了骨肉之间。白眼山君本来都要牺牲一只骨爪的打算，谁知这人类女人一剑下，实际并未造成太大损伤。白眼山君也明白过来，立刻一爪拍开白梦妍，仰天发出一声长吼，虎啸之声穿透云雾，回荡在山林之间，立刻引来诸多呼应。只听虎啸声接连起伏，不绝于耳，一时间似有大量烈风虎在朝这边赶来。白眼山君乃烈风虎一族的王，一声虎啸便能引来这山间所有烈风虎为其效力。白梦妍听闻顿时脸色大变，仅这一个 BOSS 就尤其难对付，如再来一群10级的烈风虎，那这一战必然十死无生，再无战胜的可能。一念及此，白梦妍立刻想要强撑着站起来，
然而一动才发现胸口位置一阵钻心的疼痛，根本难以忍受，身子一软又跌回原地，似乎是刚才白眼山君那一掌拍碎了他的肋骨，加之先前与白眼山君比拼速度，在风眼中战斗体力也所剩无几。白梦妍双手撑着大剑试了几次，即便他意志坚硬如钢铁，身体却也不听使唤，挪动不了分毫。不行，绝不能在这里倒下。白梦妍将朱唇都咬出血来，却也只能看着两虎相争，互相撕扯在一旁无能为力。直到平台边缘，一只烈风虎露头缓缓走上前来，接着是更多的烈风虎在周围出去，将整个平台都围了起来。白眼山君再发一声咆哮，烈风虎们立刻会意齐齐攻来。先是数道青色锋刃命中黑煞山君，后背又有大量烈风虎扑将上来，分别咬住黑煞山君的头颈四肢，在他身上狠狠撕扯。这些昔日的族人对这个曾经的王，带领他们走向鼎盛的王没有丝毫怜悯，仿佛对待仇人一般凶猛啃噬，连皮带肉大块被撕下，鲜血淌了一地，直到黑煞山君失去所有力气，松了口软软倒地。白眼山君狠狠一爪将他拍飞，接着目光凶狠盯着白梦妍。白眼山君一声咆哮，平台上的烈风虎群顿时围了过来。白梦妍从瘫软的黑煞山君身上收回目光，瞪着白眼山君，眉目之中已是盛满了愤怒。烈风虎群发出阵阵咆哮，紧接着一窝蜂似的扑向白梦妍，似要像咬死黑煞山君一样将他分而食之。就在这生死存亡之际，一道白光忽然亮起，接着我出现在了白梦妍身前，双拳轰出，如迅雷破空，疾风骤雨，惨白的骨拳挥出一片残影，漫天扑来的烈风虎顷刻间全部倒飞而回，砰砰砰如落雨一般摔在地上，变为一堆堆死肉，落地便没了动静。待认真瞧取，所有烈风虎的都是胸口瘫陷，身躯几乎被一拳揍成了扁平地，空气中顿时泛起了一股浓郁的血腥味。白梦妍根本没有去看这惨烈的一幕，闭双眼只盯着眼前的我，美眸之中泛起一阵雾气，几乎喜极而泣。你终于出来了。闻言，我蹲下身子，轻抚白梦妍的秀发以示安慰。白梦妍不知为何，看到我的那一刻，只觉得心中的大石头落了地，一股强烈的安全感袭上心头。她顿时便觉得浑身一阵瘫软，几乎握不住手中的剑。我小心地扶住白梦妍，从她手中接过大剑，点了点头，像是在说之后就交给我。然后我缓缓起身，看向了平台之上唯一还站着的怪物白眼山君。你小心，这把速度很快。你可能不是。白梦妍话音未落，我已经一个闪身去到了黑煞山君身前。黑煞山君模样凄惨无比，躺在一片血泊之中。我探了探他的鼻息，发现还活着，便回头向白梦妍招了招手。白梦妍立刻会意，将黑煞山君召回召唤空间中，同时他一双美眸也一眨不眨地盯着我，眼底似有一丝惊疑，因为他明显感觉到我的速度快了不少，还以为自己产生了错觉。白梦妍正值惊疑之际，白眼山君突然先动了。作为虎界一代枭雄，他自然也懂得先下手为强的道理。趁我查看黑煞山君的空隙，立刻发动偷袭。我却像是没看到一般，背对白眼山君没有任何反应。这一刻，白梦妍感觉自己的心脏都要从嗓子眼里跳出来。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我一步踏出，速度极快不说，落点也十分奇特。我的身体恰好与虎爪擦身而过，险之又险地避开了这次攻击。这是无影步。白梦妍瞪大了双眼，美目之中震惊达到了一个顶点。我躲过这一击，忍不住回头看去，连我自己都感觉很奇妙。刚才那一瞬间，不知为何，我就是有能从容躲过的感觉，而我的身体顺从这份感觉，便造就了刚才经典的一幕。正如白梦妍所说，我骨子里就是天生的战士，本身拥有强大的战斗本能，敏捷属性一补足，潜力就立刻变现成了实力。之前一直用不好的无影步，现在使出已经是信手拈来，从入门一步跨越到大成之境界。白眼山君落在远处，立刻回身看向我，凶狠的目光中透着一丝疑惑。刚刚他明明已经感觉得手了，没想到最后一刻我不知道用了什么方法闪过了他的攻击。白眼山君再聪明，也不过还是一介畜生，自然不会懂得人族先辈用无数时间与经验累积的精华战绩是多么的玄妙。我也是若有所悟，手腕一翻，将大剑负于身后，伸出另一只手朝白眼山君勾了勾手指。如此挑衅，瞬间激发了白眼山君的凶性，发出一声愤怒的咆哮，身子一弓，立刻朝我冲了过来。他将速度提升到了极致，几乎化作一道白影。白梦妍此刻站在远处，方才惊觉白眼山君的速度居然如此可怕，他甚至无法理解白眼山君那庞大的身躯是怎么做到如此之迅猛的。15级头目 BOSS 实力绝非虚设，黑煞山君之前落败看来也不是偶然。白眼山君再次于平台之上掀起狂风，借着飞沙走石掩盖自己的身影，随时准备向我发起突袭。然而无论他如何狂奔，我都是站在原地，骷髅头左右摆动，凹陷的眼窝始终不离白眼山君的方位。敏捷看来不只是提高攻速一速，连神经反射速度也同步提升了。我的面板之上敏捷属性已经高达1500点，对上15级的白眼山君，只能用碾压来形容。白眼山君的每一次跑动，每一次转向，都逃不过我的眼睛，被看得清清楚楚。我见白眼山君扑来，身体挺得笔直，仅仅跨出2步便将白眼山君的扑击轻松化解，就如同刚才一样。狂风在平台上肆虐，白眼山君的攻击从扑咬爪击扫尾等近战攻击到远程锋刃连环飞射，各种攻击可谓是连绵不绝，将自身的速度优势发挥到了极致。我就如同一片树叶，随着狂风起舞，在惊涛骇浪的攻击之中自信游走。我完全将白眼山君当成了陪练，在战斗中逐步体悟无影步的奥妙之处。白眼山君也发现了我，似乎在愚弄他，他愤怒地咆哮一声，攻击也越发疯狂起来。你也想起舞吗？我波澜不惊，一步踏出，竟走完了需要几步才能走完的路程。这一瞬间，我的身影凭空消失，直接脱离了白眼山君的视线。一直在狂奔的白眼山君脚步一顿，猛地停了下来，像是无头苍蝇一般来回搜寻着我的踪迹。差不多了，你也上路吧。白眼山君一愣，似有天外魔音在他耳畔响起。下一秒，白眼山君的视线旋转腾空，恍然间他意识渐渐消散，再也无法动弹。
也终于是看到了一直立于他身后的白骨骷髅，直到白眼山君轰然倒地。这一战也总算是落下了帷幕。平台之上，全体烈风虎的尸体同时化为白光消散，那场面还挺壮观。不仅如此，我隐约感觉到地面都被照亮，泛起了一层隐秘的光芒，像是整个烈风虎区域都发生了某种奇妙的变化。与此同时，召唤空间中，烈风虎一族唯一的幸存者黑煞山君身上也亮起了同样的迷蒙光芒。随着大量经验值注入，白梦魇也身上亮起金光，他终于突破了职业者的第一道坎，等级正式来到10级。由于我的表现太过震撼，白梦魇一时间升级了，都还没有回过神来。刚才的战斗，白眼山君肯定到底都是一脸懵的，只有远离战场的白梦魇在一旁看得清楚。我分明就没有怎么高速移动，全凭步伐将白眼山君玩弄于股掌。实际上，无影步并非是真的让人消失不见，而是寻找敌人的视野盲区，再利用特定的步伐跟敌人拉扯，始终立于盲区之中，达到无影无踪的地步。刚刚我的表现无疑是已将无影步融会贯通，白梦魇甚至感觉才练了几天的我已经超越了他10几年的苦功。白梦魇心中都不由升起几分嫉妒，但一想到我这么妖孽的家伙竟然是他的本命召唤物，白梦魇也不由感叹命运的神奇，心绪忽而化为喜悦。我走来轻轻将白梦魇扶起，升级的金光有些许治愈效果，白梦魇抚着胸口，感觉不像之前那么难受，已经能够起身了。我已经升到10级，我们可以回城了。哎，你干嘛？白梦魇声音虚弱，正说着话，忽然感觉身体一轻，竟被我给抱在了怀里。你放我下来！白梦魇一声惊呼，双手下意识地环抱住了我的脖子。但我知道白梦魇的伤势无法走动，离市区那么远的距离，还没走到他的身体便会先一步垮掉。我无法说话，只能埋头做事。这霸道总裁一样的行事风格，让白梦魇雪白的脸颊之上飞起一抹红霞。他心中小鹿乱撞，竟莫名泛起一丝羞涩。少女的羞怯最是动人，更何况还是白梦魇这样的绝代佳人。我怀中温香软玉，无意间目光下移，就能看见美人闭着眼，似乎不敢去看我。那珠玉般的耳垂，绝美的侧脸，找不出一丝瑕疵，双颊之上的嫣红一直延伸到脖颈以下。我赶紧收回目光，将自己的注意力转移到脚下的山路上。还好我是一具骷髅，否则这个状态真要出丑了。白梦魇的体重对于力量属性1000加的我来说可谓轻若无物，身为亡灵生物，我也不需要休息。1500的敏捷更是让我步履如飞。不过回程的路上我也不敢跑得太快，山路崎岖，我需要尽量保持平衡，免得颠簸让白梦魇的伤势加重。可尽管如此，白梦魇还是越来越虚弱，脸色也越来越苍白。我可是被吓坏了，我是白梦魇的本命召唤物，命运一体，生死与共。白梦魇要是出什么差池，我也跑不了。好不容易重活一世，我可不想这么快就领盒饭。于是乎我星夜兼程，一刻也不敢停留。终于是在2天1夜之后，回到了来时的中转站。此刻已是深夜，一具骷髅抱着个人突然出现在医疗大厅，值班的小护士被吓了一跳。我小心地将白梦魇放到病床上，护士也发现了伤者，她顾不上害怕，赶紧过来查看，并呼叫了治疗人员。这个时代医疗水平是挺高的，更有现代医疗和魔幻医疗相结合，手术加治疗术的组合，只要来时还有一口气，基本就能救得回来，除非伤势太过特殊。像白梦魇这种不过是胸骨骨折加体内出血，算是小伤了。看到白梦魇被推进医疗室，我也是松了口气，放心下来。待确认白梦魇没有大碍之后，也是化作一道白光回到了召唤空间中。我再次回归这片混沌的空间，目光一扫，没有发现黑煞山君的身影，只有一枚白色巨茧横放在地上。这是什么鬼东西？我一愣，一边观察一边小心地靠了过去。这枚巨茧离近了看更像一个蛋，或者说是灯泡。巨茧表面是一层白色光罩，闪烁的白光忽明忽暗，仿佛心跳呼吸一样，有着固定节奏，看起来充满着独特的生命力。按照大小来说，是符合黑煞山君的体型的。我一眼扫过召唤空间，这里一片空旷，一览无余。很明显，黑煞山君此刻就在这枚白色巨茧内。这是一颗老虎蛋吗？我歪着脑袋，表情有些奇怪。老虎也会生蛋吗？我缓缓摇了摇头。如此看来，肯定是黑煞山君身上发生了什么奇妙的变化。原因不清楚，结果也未知，只有等这枚老虎蛋孵化出来，才能具体知晓是个什么情况。研究罢了，我也不再去管。来到召唤空间中央，自顾自地绕圈跑了起来。不得不说，2星天赋确实比1星天赋给力多了。我现在敏捷属性1500多，我也没有感受到任何瓶颈提升，还能继续下去。2星天赋慢跑不像俯卧撑一样，每一个俯卧撑要尽心尽力才能加一点属性，慢跑每跑10千米就能敏捷属性加10，只要公里数足够即可，其他没有任何限制。我很快将速度提升到极致，在场中疯狂冲刺，那速度跟慢跑是一点不搭边的。要不是发不出声音，否则我高低的吼上2声，发泄心中的激情。我一开始还挺嫌弃自己重生成骷髅的，但现在逐渐的，我已经发现了骷髅的优点，体力无限，我不需要吃饭，不需要休息，我在召唤空间中可以畅快的疯跑，化身为一台无情的刷属性机器，敏捷越高刷得越快，要不是怕把骨头架子跑散了，我敏捷属性还能刷得更快。目前我受限于木桶理论，体质成为了我的短板，很多时候无法100%发挥出自身的实力，全力挥拳，全力奔跑，我的身体会先承受不住。我修炼时也需要卡着身体的极限，不让自己崩溃。今天是第4天了，离下一次天赋抽取次数刷新还有3天，如今力量敏捷我都有了，希望下次能抽到体质天赋吧。我如此许愿道。白梦魇在醒来时已经是第2天的下午，他身上的伤已经完全恢复，补完觉后更是神完气足，治疗账单已经发送到他的个人终端。白梦魇看了一眼，一共16000，价格相当贵。白梦魇不由有些郁闷，卡上的余额甚至不够结账。这个时代的人们也是病不起伤不起，好在这趟闯荡荒野区刷了不少怪物素材，可以卖个好价钱，任务也做了不少，赏金同样也是一大笔钱。这还是白梦魇首次出任务赚钱，说起来也算是他的第一桶金了。白梦魇不由有些心潮澎湃，想要看看自己这一趟到底赚了多少。他从治疗大厅出来之后，直奔任务大厅，在广告屏一样的主机上面插入了自己的个人终端，任务数据开始上传。
只需等待片刻后台确认任务完成后，赏金就会直接发放到他的个人账户。做这些官方任务结尾款也很方便。就在白梦妍在主机前翘首以盼之时，2名穿着黑衣的中年男子急匆匆地从他身旁路过，两边完全是路人，他们擦身而过，谁都没有注意到谁。出了任务大厅，2个黑衣人找了个没人的角落，取出个人终端拨打了一个号码，电话几乎是立刻就接通了。查到了吗？电话那头是一个男人的声音，语气低沉，似乎在忍耐着怒语。2个黑衣人不敢怠慢，立刻汇报道：杨总，已经查清楚了，少爷去往荒野区之前是组了队的，小队满足5人，其中包括杨明少爷4人被证实已经死亡，活下来的只有那个叫白梦妍的。电话那头突然一声怒骂，隔着电话都能感受到对面那人的怒，接着就是噼里啪啦远远一阵乱响，各种玻璃瓷器被摔碎的声音，电器被打砸的声音，之后一阵粗重的喘息。过了许久，电话那头的人似乎才平息下来，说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儿子为什么会死？那人说着说着，语气逐渐声调，到最后又变成了咆哮。2个黑衣人满头大汗，赶紧说道：根据调查，杨明少爷的死应该是意外，遇上了野外 BOSS。只是他的话还没有说完，电话那边突然破口大骂：放你妈的屁！他们去的不是低级区域吗？区1至3级怪物的区域能有什么厉害 BOSS？更何况我儿子身上有几千万的保命道具，什么 BOSS 能杀他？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们他妈的是不是根本没调查？随便编了个理由想要糊弄老子？2名黑衣人听后却只能默默受着，已经汗流浃背了。滚去查，再去查，不查出我儿子的真实死因，你俩就等着陪葬吧。说罢电话挂断，2人后背已经全是冷汗了，2人对望一眼都是一脸恐惧，紧张的直吞口水。那个队伍里不是还有个人没死吗？找到他问问清楚。与此同时，随着白梦妍的个人终端发出2声到账提示，这一趟荒野区的收益也全部出来了。第一笔是任务赏金由官方直接下发，第2笔是白梦妍打怪收获的材料贩卖所得，其中白眼山君出产的几件怪物材料卖出了20万的高价，其余则是击杀任务怪和刷怪升级时的掉落，总计20来万。这一趟下来，白梦妍总共收获近50万，算得上是收获颇丰了。寻常新人职业者小队出去1周赚个几万也就差不多了，白梦妍这一趟还多亏最后打了个15级的头目 BOSS， 以及那遍地的裂风虎爆出的材料，这2项加起来大概占了怪物材料售价的8成。白梦妍收到打款的一刻，脸上是有微笑，但心中却是忧喜参半。众所周知，爆 BOSS 一刻固然欢喜，但打 BOSS 却是要冒很大风险的。寻常新人小队甚至根本不愿意遇上 BOSS， 但对于白梦妍来说，没有 BOSS 高级材料，收入水平就会大幅下滑。对于迫切需要钱的他来说，要获取高额报酬，很多时候只能铤而走险，这是没办法的事。这次收入尚可，但下次就不一定了。看来等实力上来之后，还得另想办法。白梦妍叹了口气，但很快便振作起来。如今之计，还是以提升实力为主要目标。白梦妍出了中转站，准备乘坐班车回到临海市区。她已经升到了10级，具备了转生的资格，需要去到职业者协会使用转生神石进行转生。职业者每10级都可以进行1次转生，分别称呼为1转、2转、3转，以此类推。白梦妍正是1转，而转生会为职业者提供诸多好处，比如新的职业天赋、技能联动、永久 buff、属性补偿等，都是一些非常实际、效果显著的实力提升。当然，转生也是需要一定代价的。经过几个小时的颠簸，白梦妍回到了临海市。下了班车之后，她打了个车，径直前往临海市职业者协会。协会大楼坐落在主城东区，门面相当气派，来往的人络绎不绝。白梦妍在前台出示个人信息后，说明来意，接待员很快为她安排了转生仪式，费用是1988元，请拿好您的个人终端。穿过大堂前往转生大厅，白梦妍付过钱后，接待员小姐姐礼貌地微笑着为她指明了方向。职业者协会乃是一个园区，占地很广，共有5栋大楼，10数个厂房，其内部门众多，道路也错综复杂。不过各种路牌标识十分明显，白梦妍循着标识也没有走岔路。转生大厅并不常用，位置较偏。白梦妍推开门走进去，发现里面除了几位工作人员之外，也没有其他职业者。大厅之内，一块晶莹剔透的巨石矗立，外形几乎与转职神石相差无几。一道柔和的女声提示音适时响起，请001号转生者白梦妍前往仪式台。白梦妍听到广播后径直走向仪式台，这感觉跟转职仪式是很像，只不过现场没有当时那么多围观群众吧。她在工作人员的示意下，伸手触摸转生神石，就见眼前这块巨大的晶石内七彩光华流转。一道提示音也很快在白梦妍脑海中响起，检测到目标等级为10，符合转生条件，已激活转生任务，3项可选：常规级转生任务、勇士级转生任务、大师级转生任务。白梦妍是提前了解过转生任务3种难度的转生任务，对应给的奖励也不同，其中大师级转生任务最难完成，之后给的奖励也最好。除了固定可见的任务部分之外，大师级还有部分随机任务小，那才是真正的难点所在。其难度之大，寻常职业者几乎不做考虑，因为选择大师级是有风险的。根据前人的经验来看，大师级任务一般都有时限，如果无法在规定时限内完成任务，会自动降级，到时候给的转生奖励还不如常规级的任务。可即便如此，白梦妍还是没有被吓住。她曾经被称为天才，不仅是因为天赋强大，一身傲骨更是不容许她屈居人后。既然转职上已经落后别人，那么转生就是她追赶的机会，她绝不允许自己再次退缩。白梦妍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直接选择了大师级的转生任务。白梦妍略过前面固定的任务部分，也就是单人击杀等级10以上的精神型怪物，上交10块，钛金矿石上交50个精神核心，上交500块魔能水晶，直接看向了最后面单人击杀等级15以上的精神型怪物，还必须要是头目级，而且还要穿戴至少1件史诗级装备。此任务限制在10级完成。白梦妍看完随机刷出的3条转生条件，直接惊得倒吸一口凉气。3个最难的选项，白梦妍人都要傻了。
自己这是犯了天条吗？怎么会运气这么笨？有专家汇总过大师级转生任务的随机条件，其中按难度分级分别列举了3项最难完成的条件。第一是越级击杀 BOSS， 这个考验的是职业者本身的实力，硬实力不过关的绝对完成不了。第二是穿戴超越当前等级的装备，高品质的装备一般来说很少有低级职业者能穿戴，无论是等级需求还是属性需求，低等级的职业者都很难达到要求。这个世界上不乏有一些不限制等级的高阶装备，但那些装备都非常珍贵，属于有价无市，有钱也买不来的，只有在一些底蕴深厚的大家族手中才有可能存在。即便如此，那也是传家宝级别的珍稀物品，轻易不会拿出来。纵然低级职业者满足了穿戴条件，也要有足够的背景实力才能获取这种装备，从而达成转生任务的条件。这第二点考验的不仅是职业者个人的硬实力，还有其深厚的势力背景。除以上2点之外，还有一条是大师级最难的条件，就比如白梦魇转生任务的第3条，限制 X 等级内完成。与之相对应的还有固定时间、固定地点、固定面板属性下完成等一系列夸张的限制条件。前2条有点实力，加上一点门路或许还能完成，但这第3点基本需要靠运气才能完成。有人测试过，转生任务一旦集齐以上3条中的其中2条几乎就完成不了，只能等待任务降级。就比如让你击杀力量型 BOSS， 却把任务地点限定在了一个只刷敏捷型 BOSS 的地方，你只能干瞪眼。而白梦魇这集其3个最难条件的转生任务已经堪称逆天。白梦魇在转生神识前愣了好半天才回过神来，有些失魂落魄的走出了转生大厅。身后的工作人员看着他的样子都是直摇头。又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年轻人选大师级转生任务的，看到任务内容后傻眼了，大都是这个表情，要赌一下吗？这女生最后肯定任务降级，这有啥好赌的？100%注定的事。几位工作人员低声讨论一阵，好像对此已经习以为常。出了转生大厅，白梦魇也是满脸懊恼之色，运气真的太背了。钛金是稀有矿，我没记错的话，一块钛金矿石就需要30万左右吧。我卡上的余额也不过才50多万而已，最多只能买得起2块钛金矿而已，更别提还有魔能水晶和精神核心了。白梦魇使用个人终端查询了一下，这2件物品相对便宜一点，但转生任务要求的数量不小，总价也超过了200万。光是固定条件的物品就需要花费近500万。至于击杀精神型的怪物，哪怕精灵或头目，问题都不大。白梦魇一想到我便不再担心了，这些打怪的任务应该都能够轻松完成。他在目睹我击杀15级白眼山君后，心里已经对我的实力有了底。担任击杀15级精神人形头目，只要能找到目标，就不用担心解决不了。对于别的职业者来说，最难的杀怪任务反而在白梦魇这里不算个事。不过难的是完成后面2个条件。史诗级装备我倒是有一件，不过黑曜破坏者大件需求体质50点以上，我已经把升级点数都加在了敏捷属性上。偏偏我的转生任务还有等级限制，这才是让白梦魇最犯难的地方。任务限制10级完成，也就是说他无法靠升级加点来带上黑曜破坏者大件了。如此一来，第2条和第3条就起了连锁反应，将白梦魇的进度给卡死了。究竟该怎么办呢？白梦魇并非真的泄气，他虽然懊恼自己随机到了3个最难的任务条件，但他的大脑并没有放弃思考，他在努力思索解决之法。白梦魇在个人终端上搜索了半天，不需要升级就能获取属性点的方法确实有，比如特殊药剂，穿戴其他位置的装备来加属性。只不过这样一来，问题又回到了钱上面，加属性的药剂价格非常昂贵，白梦魇仅看了一眼就被劝退，更何况属性药剂使用数量是有限制的，差1-2点属性还行，加个50点体质那是想都别想了。所以最终可行的方法还是穿装备来加属性，但想要靠装备加个50点体质，没个几百上千万也是不可能的。白梦魇思索了半天，也没得出可行的办法。这个任务好似卡住了一般，不过白梦魇字典里没有放弃，既然现阶段完成不了，就先做该做的事吧，剩下的走一步看一步了。时间白梦魇也是浪费不起，他准备回学校一趟，在那里还有一个可以稳定赚钱的项目。转职仪式已过10天，新人职业者天梯已经开放，对应的有一个新人实力排行榜。新人职业者可以通过对战来提升自己在榜单上的排名，而官方每个月会根据榜单排名定期给榜上的职业者发放供奉，排名越靠前的职业者能获得的供奉越多。除此之外，排名也是职业者实力的直观体现，说的再多不如亮排名，这就像是个人求职简历一样，之后要进入工会打职业者联赛之类。第一要求也是看排名，等级高、职业好的职业者不一定厉害，但排名高的一定很厉害。白梦魇回到学校后立刻吸引了众多目光，尽管他已经尽可能的低调，但他的颜值很难不被人注意到。所有人看他的眼神都充满了惊讶或是嘲弄，唯独没有了之前的敬畏。他之前转职仪式上的事迹已经传开，此时不少人甚至在他身后悄悄议论着，说着一些不好的话。白梦魇深知不可能堵得住悠悠重口握紧的拳头，无奈松开，心中只能憋着怒，一路小跑，径直去到了校长办公室。眼见办公室门开着，白梦魇敲了敲门便走了进去。校长正在埋头忙公事，听见声音抬起头来，看到白梦魇时眼中闪过一丝惊讶。白同学有什么事吗？校长推了推金丝眼镜，站起来整理了一下西装，伸出手示意白梦魇坐下说。白梦魇取出个人终端道，我是来录入信息的。闻言校长愣了愣，疑惑道，你难道要参加排位赛？白梦魇什么都没说，只是冷漠地点了点头。校长脸上的质疑表明了他心中对于白梦魇的否定。跟之前在休息室一样，校长表面上作为理中客像是在帮他说话，但实际上同样看不起他这个一级职业者。这样的歧视让白梦魇很不舒服。
校长看他脸色，也意识到自己表现得太过了些，便也不再多说什么，接过了白梦妍的个人终端，将他的信息录入系统。你居然已经10级了！校长看着屏幕上白梦妍的等级，忍不住瞪大了眼睛，惊呼出声。正常新人升10级速度快的也要1个月左右，而白梦妍只用了1周多，更何况他还是所有人都视为废物的1级召唤师，这升级速度简直令人惊叹。校长惋惜地叹了口气，可惜了白梦妍这么好的天赋，血脂转职了一个1级职业，即便他天赋再高，也注定了未来成就十分有限，这实在让人扼腕叹息。已经帮你登录了信息，你可以参加排位赛了。校长将白梦妍的个人终端还给了他，看到白妍离去的背影，校长的目光有些闪烁，犹豫了一下，还是将白梦妍叫住。白同学，你等一下，我还有件事要告诉你。白梦妍回过头，一脸疑惑。校长见状推了推眼镜，眼神有些闪躲道：是这样的，经过校委会研究决定，将取消你今年的奖学金，还有你的北圣学院的特招资格也被取消了。闻言，白梦妍瞬间柳眉倒竖，一脸怒容，大喝道：为什么？奖学金和特招资格都是我靠成绩得来的，你们凭什么取消？你们现在已经是职业者了，这些奖励性质的东西给一个1级职业不太合适。校长这话充满了歧视，他自己说出来面色也不禁有些尴尬。白梦妍据理力争道：奖学金和特招资格的获取都有明文规定，我拿这些合理合规，难道你们自己定的规矩也要反悔吗？毫无疑问，这是校方对白梦妍的歧视，1级职业者在大家看来就不配得到这些东西，为此他们甚至不惜出尔反尔，坏了规矩。校长被对得哑口无言，神色尴尬异常，沉默了半晌后，他叹了口气，还是说道：其实这件事你家里已经准许，并且是他们提议。白家白琛，白梦妍咬牙切齿地说道，美眸之中几乎喷出火来。这些人当真是他的家人吗？未免也做得太绝了一些，他们有什么资格决定我的事？你们又凭什么答应他们？白梦妍怒声质问道。校长被连番质问，心中那点愧疚已经消失不见，他的皱着眉头，表情也逐渐不耐烦道：这是白家的意思，如果你有什么不满，可以去质问白家的人。呵呵，白家又如何？白家就可以只手遮天吗？白梦妍冷冷摇头，看向校长的眼神中充满了不屑与失望。我的特招名额给谁了？也是白家的人。就在这时，一个男生高声叫着，一步一踱步，像个大爷一样迈进了校长办公室。有你这么跟校长说话的吗？白梦妍，特招名额只有1个，向来是能者居之。现在北圣学院的特招名额已经归到我名下，你一个区1级废物职业，还在想这些美事？我劝你不要在学校撒野，有什么气大可以冲我来。你若是不服，可以向我发送排位赛对战申请，我们单挑。